身体，主打就是个游击战，没毛病。衣帽间有多少衣服啊？我不知道，反正没有哪个衣帽间能装下我的衣服，所以无论多大的房子，到最后都会被我筑成一个仓库。我觉得真的多大的房子都拯救不了我的衣帽间，没办法呀。看到我就想夸，是不是？每天你们自己照镜子的时候，首先先夸一夸自己，好不好？每天早上起来照镜子的时候，首先就对着镜子笑，对吧？然后跟镜子里面的自己说：“你好漂亮，你好棒，你好厉害，你是全世界最棒的女生。”先每天对着镜子练啊，怎么夸我的，你们就怎么夸你们自个儿。好不好？你把我的直播间介绍给了你的闺蜜，她说太受益了，可能改变你的一个小小的举动，改变了你闺蜜的命运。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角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先加个粉丝牌。欢迎大家在周四晚上6点钟准时来到我的直播间。我们每周的直播是准时准点3场啊。每周二、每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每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大家记不住的宝宝呢，可以定个闹钟，好不好？1年365天都是这个时间，定时定点开播。然后要学习我们的系列 class 金贵的关系，或者是想要进我们金贵的社群，找我们 EV， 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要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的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啊！大家一定要找到我们的粉丝群，一定要找到我们的组织，要不然啊，以我们这个游击战直播的方式，不知道哪一天平台就彻底把我给整没了，好不好？好不好？希望大家不要走丢啊！来，我们开始连麦啦，赶紧出书。我现在书在路上了，但是第一本书是一个有点偏自己的故事类的，以后我会再给大家去出一些其他类型的，有更多价值观的。我第一本书是一本跟自己的从小到大的一些经历啊、故事有关的书，然后呢，也是想让大家更好的认识我。然后这本书已经在路上了，啊，应该出来时间不会太久了，好吗？大家耐心等待一下。Hello， 你好，你好，轩轩，你好，轩轩。大家想以后我的书出来之后，大家也要到圈圈里边，因为我们会发行一些特殊版，Hello， 轩轩，我听不到啊，我听不到。啊，是11吗？11，不好意思，我看错了。11，11说话，这不是回放啊，这是直播。哎，没有说话，我们下一个来。你再说话，我听不到，我听不到你说话哦。我听不到哦。今天画面很粉嫩，其实你们有没有发现，我是真的还蛮喜欢粉色调的东西的，所有的偏粉色调的东西我都挺喜欢的。我治好了你的抑郁。小平民看我的直播有意义吗？我认为非常有意义，因为无论你是哪一个收入水平的人，但是其实你的都是内心的能量、信念感，对吧？每天要积极、乐观、阳光的面对生活。
听故事是一个方面，但是我觉得我能给大家带来的最大的价值是，大家可以看到我是怎么面对生活当中的困难的，对不对 ？Hello， 你好。曲曲老师好，我介绍一下我的情况，我是那个35岁，一线城市，国内外名校，学历也比较高，在基金行业年薪是50W，家境小康，颜值7到8分，在一线城市有房，然后有一个短暂的进围城的历史，性格上是比较温柔，之前呢接触的都是跟我颜值差不多的精英男，然后他们就是比较享受和我在一起，但是没有进围城的意思。最近呢接触一个算是2代或者3代类型的男孩，他的情况是他30岁，颜值6到7分，跟我是同城。家庭方面，他爷爷那一辈是大苹果里比较高级的职位，他自己也在大苹果工作。成长经历上呢，他小时候父母工作比较忙，所以陪伴比较缺失，是被家里阿姨带大的。10几岁就被送出国了，常年睡眠很差。然后他家里是希望他躺平开心就好，也给了他很多的米，但是他工作是非常拼命的。恋爱方面的话，他一直都比较喜欢比自己年龄大的姑娘。我们目前认识3周，目前呢除了请吃饭之外，对我没有什么其他的物质投入了。然后口头上表示很喜欢我，想要长期稳定的关系，每周见面2到3次。我的问题呢，第一个是他这种2代或者3代对伴侣的核心诉求是什么？我如何搞定他推进围城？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如果这种正常恋爱的话，他不主动送礼物啊，或者是花米的话，是不是代表他没有诚意？是不是需要我来引导一下？我如何引导？那第3个问题就是，可能未来我和他相处在各个层面上有哪些的挑战，以及应对的方式，或者说有哪些需要注意的地方。那最后呢，可能也想理解一下他这种，衣食无忧，然后，他这种大苹果内的工作薪资不是很高嘛，但是他依然特别拼命工作的动力是什么？他的最大的痛苦和他最想要的是什么？你搞学术报告研究呢？啊，你在那做学术报告研究呢？你刚刚说你多大？你35。对。这个男生呢？30。他年收入多少？我这个不是具体很清楚，但我觉得他应该比我低吧，就是他的薪资上。就是说他看上你独立女性的光环了呀，他看上你这种独立女性，感觉自己还挺能挣米的，有点小光环的这种感觉了。那你现在跟他谈恋爱的话，你为什么会想着让他是这样子的？就是像你们这样的关系，人家又年龄比你小，人家可能家庭背景方面的还不错，我是不建议你们在前面过度的去索取付出这件事儿，因为我是建议你们把心态放平，否则的话你会跟那些没有你这种收入层级或者说年纪比你更轻的女孩子站到同一个序列里边去，那样的话你就没有竞争力了。您是说时间和这个米上都不要太过于，就是不要就是不要前面从物质这个层面上先去做什么引导动作，因为你这样子的这个动作呢，很容易把你跟比你年纪小很多，或者说比你收入低很多的女生拉到同一个群体里边站队。这个我其实自己是不需要的，但没有那么需要。但是我的问题是，如果一个男生他可能家境也不错，那他没有这种主动的意思，然后时间很长一段时间都只是我们去吃个饭，这种状态是不是也代表他没有诚意呢？这是我核心想问的。不是这样子的。你谈过几段恋爱啊？我就长期的正式的就2个，其实都比较长。多长时间？一个是5年吧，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之前的那个进围城的那段，可能3年。所以说其实我觉得啊，你现阶段你是进过一次围城的，是不是？对。你现阶段啊，不应该太过于的对这个围城去抱有执念的状态去谈恋爱。你不松弛的话，你那种魅力就展现不出来。我想问一下，就是如果你单就是说你对这个男生的感受，你觉得你喜不喜欢？喜欢。如果喜欢，那么你就去谈，你就去接受，不要去琢磨这么多。你刚刚跟我搞得像做学术研究报告一样的，
因为你这个状态一出来，就像那个男的就会觉得什么，这女的他觉得他配不上我，懂吧？他太紧张了，他觉得他配不上我，那很快这个男生他就马上就会把你的价值对标成那些低价值的女生。我可能有一个困惑，是因为之前跟精英男接触的时候，我就是也什么都不太 care， 然后也没有什么很好的结果，所以我想说是不是还是要上一点手段。但是你跟别人有没有好的结果？你到底跟别人处了吗？你总共就前面2个。就是其他的就是我们可能约会，但是没有成为正式的关系嘛。你们有没有真的就是到发生什么的那一步？你说我跟这个男孩吗？之前的前面那些，以前有的。速度呢？快慢？可能可能1个月左右，或者是我们约会到第4、5次。OK， 所以说你看啊，其实呢，它本质上并不是说别人有没有付出什么，而是你没有充分的去考验对方。那你现在跟这个男孩在一块，我觉得你们见面的次数好像还挺多的了，是不是？你们见面次数挺多的了，然后呢也吃了很多饭了，应该也聊了很多天了。平时的沟通密集吗？每天都有联系，但是呢，因为他工作很忙嘛，所以我们每次见面的时间其实不会特别长，就他每天都是精力不太够的状态，可能很晚才下班。所以说你们每天聊天的时间段是？就早晚发个信息，如果见面的话，可能会聊个1-2个小时。你看啊，就晚上下班以后，你的很多点位啊，其实是在于你不会谈恋爱，知道吧？而不是说在于什么，这男的付不付出啊，他是不是精英男，不在这儿。是什么呢？应该是在你们2个人确定关系之前的这段时间里面，大家就已经要非常的热络了，非常的黏糊了，2个人都有点小上头了，冒泡泡了，聊天，然后再拉长这个发生什么之前的这个时长，然后你们可能见了10几20次面了，然后这个时候再在一块儿。其实节点并不是在于他一定要给你一个什么表示，因为说实话，像你这个情况的话，那个男生他能给你什么表示呢？给你10几万的东西吗？不现实，懂吧？对，我也没有，就是我确实可能像您说的，不知道后面我应该是怎么样，他才是一个值得推荐的关系。就他如果一直都是这样的状态，您觉得也是正常的。你不要等着别人带节奏，懂吗？他跟你聊天的时候，首先你的状态就要出来，你那种就是女生独有的那种撒娇也好呀，可爱也好呀，性感也好呀，对不对？妩媚也好呀，所有的这些东西，在聊天的过程当中，你就得把这个节奏得带起来，让他觉得跟你聊天就是很愉快，而且你们能够每天保持一个相较来说频率还可以的一个聊天，而不是说每天就早晚问候一下，那根本就没有精神上的沟通啊。我理解到您的点。那我看看我还有什么？那我比如说我跟他相处上，比如有什么其他的困难吗？就是预先知道一下，可能有个毛的困难，我就觉得没有困难。你们不要太紧了，你们要不然呢，就是天也不聊，见不了个几次面，被别人光环迷惑了，夸的跟别人那个啥了，完了就不联系了，要不然就是这一套。要不然呢就是这样，甚至，然后又不敢带节奏吧，然后呢又怕跟别人怎么样了以后吧，又怕配不上吧，又怕人家看不上吧，就是你们的内心啊，这个内耗太多了，其实你不自然，你没有真正的把自己打开，展现出自己非常有光彩的状态。其实像你们这样也是属于还比较优质的这种单身女生，对吧？你应该给一个男生的感觉是，我就是值得你对我好的，而且我就是胆子非常大的，我跟你说什么话我都不在乎，我怎么舔你我也不在乎，我怎么去烘托氛围我也不会觉得掉价，但是我不会的轻易跟你怎么着，你想怎么着不好意思再等等，你想怎么着不好意思再等等，等到什么时候我觉得 OK 了再说，
应该是这个状态。但是前面的你们的聊天的这个氛围感，首先它就得出来，然后你在他面前展现出来那种松弛的东西，首先就得有。OK， 那我再理解一下他的这个现在的，比如说痛苦啊，或者他最想要的核心诉求是什么呀？毛的痛苦，毛的核心诉求啊！别人就是找人谈恋爱，有什么痛苦，什么核心诉求？你看你谈恋爱做报告吗？就是他的，你去1v1好不好？我觉得你可以去1v1，真的，让我们那个教一下你怎么聊天，怎么带节奏。您说的带节奏是指说聊天的带节奏，还是我们推进关系的节奏？聊天首先就是带节奏。推进关系是他带吗？还是关系人家想推进，我还可以再等等，听懂了吗？就是你没有技能，你完全属于是没有技能，连说那些话感觉在做数学题。好吧，我们时间到了啊。好，谢谢曲曲，拜拜。拜拜。他有什么痛苦？他有什么诉求？他有什么困惑？干嘛呢？做报告呢？你们这都跟谁学的呀？啊，谈恋爱是纸上谈兵吗？是写计划书吗？谈恋爱是写计划书吗？对不对？就你们这种，就是你这个提问的方式啊，就已经决定了，那男的跟你两个人聊天的时候，他就不会上头，是不是这个道理？这种我跟你说啊，女孩子啊，一定首先就是自信，知道吗？自信、阳光，然后透露的这种状态就是什么呢？松弛。谈恋爱是一种享受，你要让这个男生觉得谈恋爱是一种享受，对你来说，那么他就会觉得，哎呀，这个女生好像又不是那么好拿捏，明白吗？应该是这个状态。为什么？因为你不是那种20出头的小姑娘，就是让别人就觉得这个女孩子，哎呀，这，我要保护好她，是吧？我要呵护好她啊，她可以青涩，她可以紧张，她可以单纯，但是她不能风尘，不能浪荡。但你不是，你是一个35岁的女性，35岁的女性，你给人家男生的感觉绝对不可以是那种紧张的、紧巴巴的。哎呀，不停的在理性分析对方的 SWOT， 他恨不得做个那个什么 SWOT 表出来，知道吧？这怎么能行呢？一定给人家的感觉就是跟这个女的谈恋爱肯定很爽，明白吗？你要给这个男生投递出，就从头到脚，你要给他投递出一种信号，就是跟这个男的、跟这个女生聊天，跟这个女生谈恋爱，肯定非常的爽。要这种感觉，那个男的他才会去选择一个35岁的女生，否则他为什么？如果大家都是放不开，大家都是紧巴巴，大家都是不停的在脑子里面去想，哎呀，他怕什么呀？他喜欢什么呀？他不喜欢什么呀？他为什么不去找个20几岁的呢？对不对？所以啊，聊天这个节奏你们要带，知道吧？你们不带聊天节奏的话，你就会发现你们这个进度就总是卡在那儿，就总是没有办法让对方上头。对方不上头，他嘴巴上跟你给出的所有的承诺都兑现不了，包括说我们俩是男女朋友，明白吗？你们觉得一个男人对一个女人嘴巴上说我们俩是男女朋友这件事有意义吗？有价值吗？没有太大的意义跟价值，懂吧？尤其是在经济条件比较优渥的男女之间，这句话尤其没有价值，非常没有价值。只有当你们两个人真的已经在一起了，并且已经深入到了对方的生活当中了，打入到对方的圈子里了，所有人都知道这是你的男朋友，他是他的女朋友了，你们这个才叫确定关系。否则所有的口头承诺都没有意义。如果你是一个紧巴巴的女生，她就是可以嘴巴上乱嫖，懂吗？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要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而且你们一定要多跟几个男的聊啊，千万不要就还没有确定关系之前只跟一个男的聊。
嗨 ，Hello， 你能听到吗？好，你好，通过曲曲的连麦呢，我觉得学到了很多，今天也希望能够听到曲曲的一些意见哈。我现在是基本35岁，收入大概90到100W 之间，然后也是一个亚洲前2名学校的硕士，一线城市有一个房子大概1000W 左右，无贷，是父母出资的，现金呢大概有个180到100W 左右，颜值大概6、7分，以前拍过国际化妆品的广告。现在是围城内1年半，孩子11个月。然后男方呢，他是35岁，年收入大概60W 左右，一线城市有一个房子大概有600W，然后还有不到100W 的贷款，通过租金来房贷。现金呢，大概通过买婚戒啊、月子会所，还有生孩子以后租房都花完了。另外还有一些股票，颜值很好。那么我们呢是通过对碰认识的。刚进围城的时候呢，是住在我的房子，然后生孩子以后呢，我们就共同租房子住了。围城半年开始呢，你是戴耳机了吗？接了，已经接了，孩子都有的。不是，我说你戴耳机了吗？哦，我不好意思，我没戴耳机，因为我今天在出差，我有点听不清楚你说话。找到这样的环境。好，你接着说。然后，围城后半年呢，他开始收入都交给我了，我出大概比他略多一点的钱，然后共同相互，对孩子也比较尽心。然后现在的主要问题是，就是我父母呢，大概的情况是在3线城市，年收入不到100W 一年。为了来帮助我们照看孩子呢，我爸爸辞职了，然后大概每月还支持我们1W，所以目前住在我们的房子。但是我妈妈比较强势，所以和我先生关系不太好。他的家庭条件一般，婆婆在我们交往的时候就还给他对碰了好多人，认为他可以找到更有钱、更有米的，然后至今还没有办婚礼。然后其实我们的孩子很活泼，但是出生以后他父母只来看过2次，每次都只有2小时左右。所以因为他父母没有帮忙呢，我提出让他们暂时帮我们出房租，到孩子大一点以后再去我那里住。他同意了，但是他父母就过来吵架，是在孩子6个月的时候提出让我父母离开我们的房子，让我们去住，然后说他的房子是婚前财产，不可以装修，也不可以去住，不能处置。于是我生气了，然后从我们共同账户之外呢，用我多余的工资再还我父母资助的1个W。最近我知道，之前他说他父母出的房租，其实都是他通过贷款来支付的。于是我就提出，因为他父母不愿意出钱嘛，我就说让他把房子卖了，然后父母再支持我们几百个 W， 共同付首付来买房，一起还贷。一开始他同意了，但是他父母立刻跑来吵架，就说不想说我有财产保定，说万一离婚了不好分割，然后提出让我父母离开，然后还让我和他做财产公证，说他的房子和我没有关系。然后最近的争吵越来越厉害，也是由于我爸妈说，他爸妈挑拨和他和我吵架，所以我提出了扯快乐证，并且不要孩子的抚养权。现在的状态呢是他分居了，不知道他住在哪里，家用也不付，然后只买点奶粉，孩子也不看。另外他说因为受不了我妈妈，让我妈妈搬离，然后而且我跟他要家用，他就说让我还他月子会所的米。另外呢，他还一直断续去澳门研究一种算法来打牌，说可以赚米。他说最后要靠自己去澳门来实现他的梦想，买房子，然后并且要留米给他妈治病，因为他妈癌症，但是呢控制住的比较稳定。然后我就提出，如果去澳门就为了孩子必须就要扯快乐证。那10点半呢，由于刚生孩子不多，但是质量还可以。那我现在的情况就是孩子不到1岁，扯快乐证以后跟我生活，我父母会帮助，但是我会比较辛苦，而且再婚的可能性也比较低。未来估计他也不会给孩子米，但是不扯快乐证呢，被他父母一直这么算计就很难受，并且澳门的事情也挺无解的，所以我也想听听实际的宝贵的建议吧。哎呀，我跟你讲啊，就这个事儿呢，我是建议你不要考虑那么多，就把快乐证先扯掉。不要考虑那么多，不要想着后面的什么这困难那困难。你自己家里本身经济条件还挺好的，你父母的收入也不低，你自己个人的收入也不低。无论如何，你们的生活都差不到哪去，无非就是养个崽的问题。养个崽的问题，你也不是请不起人，也不是没人给你帮忙，其实这都不是事儿。知道吧？这些东西都不是问题。你只要是觉得这个人确实不行，那也是实在是处不下去，其实完完全全就是不要考虑这些莫须有的困难。什么好不好再婚，没有这回事儿，知道吧？完全没有这回事儿。为什么呢？因为你找的这个男嘉宾吧，确实条件不怎么样。你找个条件不怎么样的男的想要去再个婚的话，其实问题也不是很大。所以没
没有这些所谓莫须有的困难。我建议你呢，要扯就尽快扯，免得这个男的吧，在澳门搞个大窟窿，搞个共同负债出来，你还见鬼了。这就是我的建议。对，这个呢是针对于现在这个事儿走到这儿了，我给你的建议。但是呢，我想告诉你的事儿，就是你这个事儿里边呢，其实你有很大的问题，知道吧？为什么呢？因为你当初选这个男的的时候，其实你应该看得很清楚，他条件没你好。对吧？那么我一直以来我的观点啊，我的价值观就是，我们一定要学会为自己的决定充分买单。就是说，你是出现了一个什么问题呢？你明明就选了一个各方面的基本盘都不如你的男的，但是你还在婚后不停的想要去薅他们家。就是想要让他付出更多经济，或者想让他们家付出更多经济，也就是说你再去要求一个不吻合你的老公的背景跟人设还有他的基础盘的行为。所以这个行为本身就是你这个欲啊，你这个念呐走歪了。这个是很多白富美城市里的白富美找了一些凤凰男之后，为什么他们的结局会越走越差，其实就是这个原因。因为白富美呢，她做这个决定的时候，她可能违背了她父母的意愿，但是呢，她走进了婚姻之后吧，她又没有办法充分的坚定自己的意愿，然后她又来受到自己父母的干扰。本来是2个人过的小日子，最后一定要搅成6个人，你的父母也要进来打架，他的父母也要进来干架，这个事儿他就过不明白了。因为你们始终对对方的要求就是对方从一开始他就不曾拥有的东西。所以这个关系它就会越走越恶劣。所以我这个话跟你讲，我也是跟我们直播间里所有的女孩子，如果你们一旦选了一个经济条件不如自己的男的，你们一定要想明白这个背后它意味着的后面的几十年的生活是什么。就说一定就是我来承担更多，而且我不指望他们家对我有经济支撑有经济帮助，什么样的生活我们2个人自己过。我不仅仅是不想薅他父母的，我也不会去抠我父母的，免得引发这个中间的不平衡。我们2个人的日子我们2个人自个儿过完事儿。如果就是他决定不去澳门了，但其实我跟他的关系还是可以，只是我受不了他父母。如果他决定不去澳门了，你觉得我和他还能就是以后就不受他父母的干扰？我是建议你这个关系啊，暂时就不要了啊，因为你这个男的现在说白了啊，他已经起心动念了。我们呢不太说实话啊，你们2个人就是先拜拜。如果说他真的以后完全不去澳门或者干嘛，说不定吧，你说2个人关系好吧，往回走有没有可能呢？我觉得也不是没可能。但是现在他这个想法非常危险。如果说他搞出点共同债务来的话，你们俩就更崩溃，明白吗？是的，好的，对，而且也不好拒绝他说他完全不去澳门，这个是控制不了的，我跟你说，这是根本控制不了的。对，谢谢。你的生活，你的物质条件完全可以把你的生活安排的妥妥帖帖，非常幸福舒适。所以我就建议你呢，不要在这里纠结了。但是我父母已经退休了，所以也不会在未来。但是你自己的收入也高的呀，你自己还有90、100的收入，怎么养娃都不会很难受。对，谢谢。好吧，坚定一点吧，好吧，好，拜拜。谢谢，拜拜。因为我们解决问题是这样子的，就是说就事论事，我一向都是这样，就事论事，就是这个事儿走到今天这个节点了，我们认为什么样的处理方案是最合适的，但是同时我们不能够忘记去复盘自己在这段关系当中出现的问题，犯下的错误。这个是我一向的观点，就是这样。什么叫做能够充分的为自己的选择去买单？就是在选的那一瞬间，我已经知道这个人他有什么，没有什么，懂吗？没有的东西我不能够去强求，对不对？我怎么能够去要求一个，你们很多人犯这个错误，对吧？我不是说那毒鸡汤，什么是毒鸡汤啊？没有米的男人，你就让他给你付出米；有米的男人，你就让他给你付出时间。因为我们要的是一个男人的稀缺品。扯淡在那儿，你这是不是扯淡？
这个就是一个大大的毒鸡汤，对不对？你看我们的价值观是什么？有什么要什么，给什么拿什么。我们从来都是做顺水推舟的买卖，对不对？我们从来都是叫顺势而为，无论是做关系还是做生意都是这样的，凡事都是讲顺势而为啊。为什么一定要找别人要别人没有的东西呢？你这是属于多少有点心理不正常，对不对？所以说你们选人、选工作、选事业，任何时候都是这样，看明白这个人有什么没什么，对吧？他没有的东西我们可以努力共同去创造，对不对？但是我不能因为在他没有的东西上面不停的去烦人，不停的去做文章，不停的去搞情绪，对吧？那你就是跟彼死过不去，对不对？你看有的男的他没有上进心，对不对？有的男的你跟他在一起了，他就是个咸鱼，他就是要老婆孩子热炕头，然后呢你就拼了命的想去激老公，你就拼了命的想去让他上进，想让他多挣米，这就是错误。你不如把这个事儿放在自己身上，对吧？你不如想一想我怎么激我自个儿，我自己努力上进，我自己拼了命的去挣米，不就完了吗？你在选择一个不思进取的人的时候，你又想让他寻求他的进取心；你选择一个没米的男的的时候，你又想要去寻求他的物质支撑，这不纯纯有病吗？对吧？那你说你们后面这个矛盾是不是越来越大？所以为什么我跟你们讲，对待男人我们两个事儿，一个叫做不戒，一个叫做不改，对吧？就是我不谈戒不谈改。第一，我不谈戒米这个事儿，戒米不算付出，对吧？借过来的米永远不算付出，这是第一件事儿。第二件事儿，我永远不要一个男人改他有的问题，他有的毛病，他所有的缺失，我跟他在一起的那一天叫做全盘接纳，绝对不是想着去改变他。我们可以通过自己的磁场跟能量去影响他人，然后他人自己思变，但是绝对不是我主观上想要改变对方，把对方改成我心里想要的样子，这是绝对不可能发生的，知道吗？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们会发生无数的抵触情绪，然后让两个人越走越远，最后这段关系就是完蛋，就是个必然结果，好不好？任何时候我们对这一段关系，对我们的生活觉得有欠缺，怎么办？在自己身上下功夫，在自己身上想办法，缺米我就去挣米，想上进我就自己去努力，不要把任何的希望寄托于别人身上。你自己在做的过程当中，别人看见了，别人就得跟上，有一天他跟不上了，他就被淘汰，应该是这么一个逻辑，好不好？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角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Hello， 你好。到我了吗？哎，你好。啊，曲曲仙女好，终于连到我了。我的情况是，26岁，海外硕在读，然后还有明年2月份是毕业，来自18线小地方167，60千克，属于气质耐看型，没有资产，但是有陪嫁100个和保险。我的第一个问题是如何与初恋关系和解，然后接下来婚恋该怎么走？第二个问题是即将毕业，想让曲曲老师帮我指点迷津。他的情况是与我同岁，然后本科是国内 top 3，博士在读，比我早毕业2个月，颜值和身高是完全长在我的审美上，然后我很喜欢他。接下来就是有几个事情节点，他生日的时候我送他礼物，后来加一个节日，然后我们相识1个月，我提了要礼物表示一下，他同意了，只是我收到后他送的我发现比我低1半多的价格，然后我有点生气，他提要求，他转了5200和好，后来奔现我去找他，我主动给的 first night 期间他又惹我生气，然后又转了5200和好，七夕的时候他没有表示，直到收到我送他一个书包，他转了520书哦，他最近
手头有点紧，我就觉得没有必要，就退回了。其实书包也不算礼物了，我只是当时在去香港找他的时候说了一嘴兑现而已。如果他表示，我觉得我还会再继续送。之后我就没有那么热情。3天后，他主动说，我不开心的点，说我第一次要礼物和收礼物的表现他很不开心，就觉得哪还有要礼物的，然后还说这个恋爱他也谈不起，反正就是聊着聊着，我就把他转那2次都退回了，然后第2天他又转回来，然后和好，关系有缓和，但是我依旧没有像七夕前那么热情。然后他提分手的点是在有一天下午，我们在绿泡泡上那个消息，我7个小时没有回复他，他就提出分，然后让我退回。我当时都懵了，我没有见过这样的操作。然后他就打电话问我看到他发的消息没，我就说看到了，然后他也说了挺多伤我的话。然后我也没有退，也没有删他绿泡泡。然后第2天他又继续热情，我就不冷不淡吧。然后他又提出他接受不了我这样，问我怎么想。最后然后也打了电话，就我还是接受不了，就同意了。同意之后挂了电话，他又让我退，说只退1个就好。退啥？然后退他转了2次5200的转账。然后我就退了，我觉得感觉就是很下头。然后我退回之后，然后我就把他绿泡泡给删了。后来我又想，我发现我还是喜欢他，我不知道我是不是脑子有病，还是我有时候在想，是不是我的个人条件没有他好，还是我有点怀疑是不是我没有经验，没有处理好这段关系。如果7夕后我继续保持原状态，就是我不表示不开心的话，会不会更好？然后那个家中也有对碰，也有2位，但是年龄都比我小1岁。第一个就是普通家庭，他和我。普通家庭和我和那个前任他是同校的，是研究生在读。然后另外一个是体制内，他爸爸是苹果，家庭比我家好很多。然后第2个问题就是基于我现在的表现，我想让曲曲老师帮我是更适合就是找一个体制内的，还是出来就是以赚米为主？因为我发现在婚恋中我还是更求米的。谢谢。你多大？我26。好，首先是这样，你这个男的呢，根本就没有挽回的空间跟必要，也没有去和好的必要。为什么呢？因为你刚刚最后一句话的落脚点，落到了你的价值观上，就是说我发现我在谈恋爱的过程当中还是很求米，对吧？这个是你最后一句话的落脚点。那么很显然，你的这个初恋他无法满足你的这个根本性的价值观、根本性的需求。明白吗？所以说根本性需求无法满足的情况下面，你跟这个人纯属耽误时间。这个首先是抛开对错不谈只谈对于你个人的发展或者你想要的，无论你是走婚恋还是走事业来说，这个人与你的生命来说浪费时间浪费光阴，所以没有必要，完全没有必要。这是第一件事儿。然后呢，我再来跟你讲在这个关系里边出现的几次的问题是什么首先呢，这个男生他是一个经济条件非常薄弱的男生。首先你要搞明白这个点。学历很高，比我高很多。我跟你说经济条件，你跟我说学历。不好意思。他首先是个经济条件很薄弱的男生。我们是不是有一句话，我们天天在直播间里讲，千万不要薅秃羊，对不对？秃羊是绝对不可以薅的。为什么？因为秃羊薅完了，他绝对就跟你跳脚，对吧？你去薅他，他根本就不是他自己的毛都没长几根，你去薅他，只要你们关系有波动，我告诉你为什么他最后会想要去把这个米要回来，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见过这样的，我告诉你，因为他手上的恋爱基金是有限的，他一定是看中新的目标对象了，懂吗？在他看中新的目标对象的情况下，他的恋爱基金滑到你这儿了，他没有东西了，他没有子弹了，所以说他才会找你要。如果说他还想跟你继续这段关系，或者说他认为我们2个人推婚恋干嘛，他就不会要。所有的这种男生，他是在2种情况下他会把这个米要回去。第一种情况下就是
他发现你不想跟他推婚恋，推不动了，他就会往回要。第二种情况就是他发现有了更好的目标对象，这个时候他需要充足的恋爱基金去搞这个盘子了，那么他就会找你要，明白了吗？因为他本质是个秃羊，懂不懂？他没有经济实力支撑你去搞什么5200的这么个搞法。就像他说的，我谈不起你这个恋爱，他说的一点都没毛病，他是很真诚，明白吗？好，这是第二件事儿。第三件事儿啊，你在这个里边就是犯了90%的女生，就是你看过我们的金贵的关系没有？没有。首先你下去以后，我请你先去学习啊。我请你先去学习，为什么呢？因为实际上你犯的叫低级错误，就是你犯了99%的女生，如果没有看过我们的东西，她都会犯的一个错误，就是又卑又亢的错误。要什么东西啊？你们要的大大方方，懂吗？而且我们任何时候不能因为对方产生了一点点不情愿的情绪，马上就把这个事一脚给他踹了，是吧？就像我们经常说的，我让他给我买个东西，他说哎不想买这个那个，你说不想买你就跟我滚，我自己买，这是不对的，懂吗？这是不吻合客户的心理学的。就是说这种时候是什么？他本来你想让他买个礼物，他买了，但是这个礼物的价格低了，是不是？然后你表现出不爽了，但是他是不是做出补偿方案了？他又给你转了5200，对吧？那么这个事儿他就应该翻篇了，而且只要对方做了，我们就一定要充分的情绪价值马上要跟上。所以他最重要的点不在于说啊，我什么我给你花了米不高兴，他不在于的点是因为你呀时时刻刻的都给人透露着一种花他的米是应该的，他给你花米，这个就是他犯贱，懂了吗？他有这种情绪在里头，这个就是因为你总是你看2次5下之后，你自己就啪的退了一次，对不对？你自己先退了一次，对吧？在这个过程当中，你是在干嘛？你是在找补你的高自尊嘛，懂吗？但是我们如果想让一个男生为我们付出，我们这个时候是不能不停的去显摆自己的高自尊的。如果你高自尊，你就不要花我的，懂吗？而不是我已经给你付出了，我的心意都已经付出出去了，最后你为了体现自己的高自尊，把米退回来，然后呢践踏我的自尊，这个逻辑它都是不合理的，懂吗？要不然我就不要，我要了你做了，那我就要开开心心的，我绝对不能你因为一句话，如果他说啊我就是觉得你那个态度有点不好，这个时候只能用一个方式叫哄，明白吗？这个时候只能去哄，就说哎呀可是我就是想让你我就是想让你给我买东西，因为我觉得你买的东西比较香，那个都可以讲一些无厘头的话的无所谓的，知道吧？那我自己买的东西我就觉得我没有被宠爱，那我谈个男朋友我就是想要男朋友宠爱我，那不过我的态度可能不是很好，我下次再改进可以，但是你不能说夸的为了我自己彰显高自尊，夸的我把这个米退了，懂吗？所以这个里边很多问题，但是呢如果说你的落脚点是落在我谈恋爱我想要找个条件好的男生，那么你就去找一个条件好的男生。如果你想要一段恋爱关系里能够对你有物质支撑，你就去找一个有这种条件的，千万不要在秃羊身上拔毛。明白了吗？你下去以后把我们的金棍一定要从头到尾看一遍，好不好？好的，谢谢。好吧，就这样啊，拜拜。好，再见。你们一定要看金棍，然后到我们的社群里面跟小姐妹交流，知道吧？因为很多的知识点呢，你们要内化，明白吗？要内化成自己的一种技术。你像我们做事情干嘛，不用过脑子的，你懂吧？我们跟男生聊天干嘛的？我是不用再在脑子里反复的搞个10遍，思考个10遍，不需要了，因为它已经变成了我的一种行为惯性了。对吗？所以你们是一样的，如果你们去找一个没有那么强的经济实力的男生，那么你花他的米，你就一定要想明白，你们是要结婚的。如果你们结不成这个婚，他是会找你要的，你要做好这个心理准备，你甚至于要做好，如果我不想跟你结婚了，那么我到时候我不用你找我要，我自己就把你的米退给你，懂吗？你要做好这个心理准备的，因为普通的男生他没有那么多的资金，你花的是他的老婆本儿，我们有的时候要换位思考的，对不对？他是他自己的收入，他还要支撑他未来，他讨媳妇儿干嘛的？他是不是还支持他的还房贷呀、奶粉钱呐、这个那个的呀，对吧？这些东西都是需要米去支撑的呀。
他在你这哐哐哐，他是准备当老婆去砸的，结果呢，最后你不跟他好，你要飞了，他肯定不乐意的，明白吗？或者说在这个过程当中，他觉得这个女的她的价值没有我想的那么高，我还是去追一个价值更高的吧，他一定会想办法呀，对不对？那我的米从哪里去？我跟你们讲个很简单的比方，你们如果说手上的米有限啊，你呢跑到一个什么美容院一冲动充了卡，这个时候你到另外一个地方，你又想要去上个课，你想去上个英语课，这个时候你没有米了，你会怎么做？很多人这个时候他就会动脑子，我要去把那个美容院的充值给他退了，对不对？你们明白这个道理吗？这就是基于什么？这是基于你自己手上本身它就子弹不充盈，因为你就是填了这个就没有那个了，填了那个就没有那个了，然后前面的你本来觉得想搞这个，结果后来你又发现，哎呀，好像搞那个事儿更有价值，但是我口袋里没了咋办？退费，明白了吗？其实就是这个道理。其实无论是男人女人，它都是一样的，只是说你们现在碰到的消费场景不同，但是它底层对于人性的逻辑，对于人性的考量，它是一样的，对不对？所以说你看为什么我不做下沉市场，你们明白吗？因为在我们的概念里面，我们一定要去处理口袋里它本身就很松弛的人，我要去处理口袋里很松弛的人问题，我们双方都愉快。但是这个人如果他本身口袋紧巴巴，他不松弛的时候呢，我认为我会跟他面临后面一系列的客诉跟纠纷，对吧？这就是问题。所以说任何时候都这样，你选择的时候就已经决定了后面你到底能得到什么，或者后面面临的风险是什么，知道吧？所以不要在秃羊身上拔毛。如果你现在没想明白跟这个人啊，我是不是走婚恋或者干嘛，不要在那些男生身上去动这种脑子，没有必要。我跟你讲，任何时候我们一定要想一个时间与精力的投入产出比的问题，对吧？我同样的时间跟精力，如果我花在自我成长上，如果我花在打造自己的核心竞争力，打造自己的事业版图上，我是不是能拿到更大结果？因为我在秃羊身上拔毛，这是一件很不划算的买卖，懂吗？你那个时间跟精力花在这种人身上，你那搞半天，搞得累死累活，还搞得精神内耗，你还不如自己出去找份兼职。你如果说是想拿米的，那他刚刚最后一句话说的，我想在情感关系里边拿到物质价值，你一定要去找有物质价值的，否则你这个时间还不如去干份兼职来得快，对不对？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啊。来下一个。Hello， 你好。哎，你好，曲曲老师。哎，你说。啊，那个，我先说一下我的基本情况。我今年42岁，然后结婚，快20年了。我们在这个3、4线城市吧。然后我跟我老公这个10点半的这个生活，就是一直是非常的不和谐。然后现在基本上就是没有这个。10点半的这个生活，我有3个问题吧。第一个问题就是，想让您给分析一下，看这个事情，是他生理的问题，还是有别的事情了？第二个就是，我要不要离开这段关系？然后就是，结婚头几年的话，就是，反正从结婚开始吧，我就感觉他对这个事情。不是特别的感兴趣，基本上都是我在主动。就是前些年的话，就我主动，他也就是也配合。然后最近这些年的话，就是我主动，感觉他也不太想要。所以就是我整个人就是那种非常孤独，焦虑，就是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就是因为这个方面不和谐，所以就是感觉，整个人的气儿也不顺，是，然后就是交流的也比较少。你们2个人结婚多久了？有没有小孩？几个小孩？收入情况说一下。有。
结婚18、19年了，然后有2个女孩，老大16岁，老二3岁，然后他这些年的生意就是工作吧，一直是非常的不顺利，然后整个家里的支出基本上都是靠我在支撑，我的年收入大概30到50个，这样。那其实你这个事儿啊，我跟你讲，你呀，打开自己，知道吧？是这样子的啊，就说你们这个事情里边呢，有几种可能性，它都是存在的。第一种可能性呢，是你这个男的呢，他本身自己的身体素质就不好，所以说呢，他随着年月的增长，他的身体素质就会越来越不好。他本身就在这方面，他就是个比较弱的人。然后再随着时间长了呀，新鲜感的缺失啊，对吧？慢慢的他就更加的，然后再加上他自己的身体啊、年纪啊，这方方面面的他的机能啊衰退，这是第一种可能性。第二种可能性呢，就是有可能啊，在你们2个人本身当初结婚的时候，可能你们2个人都处于一个经验不丰富的状态。那么在很多呢，因为我们现在做10点半这个事儿，我就知道，就是在经验不丰富的状态之后呢，可能快速的进入到了婚恋关系当中，又快速的进入到了生孩子的过程当中呢，其实对于你呢，它也造成了不可逆转的损伤，懂吧？就是这个器皿上的不可逆转的损伤。那么这个东西呢，是需要你后天去改善、去修缮的东西，这也是一种可能性。那么我跟你讲解决方案上啊，所以我跟你讲的第一句话就是，我认为你应该打开自己。为什么呢？因为你很幸运的一件事儿是在于什么？你很幸运的一件事是在于你是这个家庭当中的经济支柱，明白吗？对，你是经济支柱，所以你有选择，你有无数的选择，无数的退路，你是绝对不可以在这样的一个关系里面日渐凋零的，懂吗？一个女人这个地方她的活跃度就跟你的整个的青春的时长强烈挂钩，对不对？所以说我认为啊，既然你是经济支柱，那么呢我就建议你打开自己。那么首先第一，如果你有空或者有时间有精力，可以到我们的这个10点半的这个项目上去看一看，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认为你不要拘泥于你现在的这段关系。那这个话呢，我们不能说的太裸露，但是呢，我对你的建议就是，你不要把自己上这种所谓的道德枷锁。老师，我明白您说的，就是我想补充一点，就是我老公的话，就10点半的时候，他有时候他做完他觉得不舒服，有点疼，然后我就具体什么原因，我说你去医院看一下，然后就是前几年的话，我们也经常因为这个事情就是闹得很不愉快。然后好了，我跟你讲，你这个就是有可能是我跟你说的第二种可能性，这种可能性是最大的，因为这个我就不能在直播间里说了。我建议你下去以后呢，你可以去找我们的那个哼哈老师，你可以去沟通一个那个40分钟通话，好不好？就是您现在判断他不是在外面有什么事情了，是吗？这个不是，因为你们一开始就不好，其实知道吧？你们一开始就没好到哪去。对，一开始就不好，就是这件事情不好，但是就是我觉得夫妻之间除了这件事情，也可以有别的，就是这种爱抚啊。No， 就像你说的，这个事儿不好，我怎么都看你不顺眼了。那好，就是因为时间关系，我得快点说。就是还有一点就是，您刚才说的那个意思我知道，但是我的这个就是加上老二现在比较小，我每天的生活非常的单一，就是2点一线，所以我就想说，我只有脱离这个关系，我才可能有认识到其他的人。我现在这个软件啊，好不好？咱们一定要接轨，不要一天到晚的把自己活成个石画像，好不好？好，你下去，我们有一个电话沟通的啊，你什么内容都可以跟你讲。沟通过了。然后我有第3个问题，就是我觉得他长期处于一个经济上的一个低势的一个状态，就是如果说他有一天他飞黄腾达了，就是他飞黄腾达个毛线呢？他都多大年纪了？如果是说有一天他有米了。就
就是根据你对人性的这个判断，他会做出一些什么样的动作呢？你判断这个事的意义是什么？我会不会是在他有了米之后，我就会被抛弃的那个？我觉得你太搞笑了，他咋有米啊？你太搞笑了，你这个预设的。我们说发现问题解决问题，不预设问题，你预设的这简直是个莫名其妙。你都跟他结婚多少年了，他都多大把年纪了，你还指望他飞黄腾达啊？你指望他飞黄腾达，还不如你自己飞黄腾达呢。你飞黄腾达的可能性比他大100倍，他哪有这种可能性啊？你可真搞笑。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去年其实就是因为他原来这个工作的原因，我是怕我的经济会受到一些牵连，所以我们办了一个那个假的所以就是说其实我们现在是有真正的那更简单了，所以我才让你走出去嘛，好吧？我的直播间已经违规了啊，不能再讲了。好，谢谢。就这样。你们这些女的真是稀巴烂，我不是不好说你们的，知道吧？自己赚钱支撑这个家，还在考虑这个男的万一有一天有钱了，他会不会把我甩了？你要是怕他把你甩，你现在立刻把他甩了，好吧？你这一局你先赢掉，好吧？你先当个常胜将军，行不行？你现在让他卷铺盖滚蛋，搞笑了，真的是。你说你们这些人是不是影响女性社会进步？真是，都这什么人呢？都自己在那支撑家庭物质条件，这结婚结什么17、18年了？他说你都不知道这男的都多大了，他还在那想这男的，他是不是因为没钱才跟我在一起的？他有米了，他是不是就不跟我在一起了？你这不是废话？你这问的就是句废话，知道吧？人家说了，男人3大理想：升官发财，那个什么啥，这不是废话？废话一句，自欺欺人，整天。怎么的？他没钱的时候可以娶凤姐，他有钱了的时候他不去找范冰冰，不说鬼话，真的是，你们他妈脑子里在想啥呀？我跟你们说，所有人的选择都是基于他当下的那个基本盘的选择呀，对不对？他不是今天的他了，你也不是今天的你，对吧？都是想的些什么问题？我昨天还写了一段，我昨天还写了一段那个圈圈的，我看我写的啊。那我昨天还学了一段芊，我就把前面2小段读给你们听。容易从一而终的关系分2种，一种是从头穷到尾的，一种是从头富到尾的。说白了，关系经不起经济的动荡，无论是往好了动荡还是往坏了动荡。为什么？因为2个人如果从贫到富，男人就会出问题；2个人如果从富到贫，女人就会出问题，知道吧？这是我昨天刚写的。你们总是指望什么经济上有了大的波动以后，男的女的都还是真爱，哪那么多真爱呀？好不好？2个人在一起就是要不从头穷到尾，要不从头富到尾，对不对？想通一点，不要一天到晚的爱来爱去的，真的是，他就是这样的一个人，他就是一个起不来的人，懂了吧？他就是一个不咋地的，物质条件不行的，挣不到米的男的，所以他爱你，你就相信这件事就完了，好不好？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实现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啊，我们下播一会儿回复你们。来下一个。这些女生聊天真把这聊把我头发聊炸。Hello， 你好。Hello， 曲曲。哎，你好。我说一下我的基本盘，我是96年，然后我是211的本硕，然后我妈妈是小苹果地方的，然后我的爸爸经商，然后有一个小微企业是化工材料、电子材料、元器件配件的，然后我现在在做设计，然后我是江浙的，然后我是独生女，然后我在做设计，然后我1年大概20个 W， 然后我现在就是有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关于事业方面的，就是我
我爸想让我去他的那个厂里，就是因为他那个厂是那个元器件啊、化学材料，我根本不熟悉，但是他想让我从销售啊、什么采购这方面做起，但是我就不想回去，我就觉得首先我跟他们关系比较就是一进他就会开始骂我，就有各种各样的争吵，然后尤其我妈还非常掌控欲强烈，就是她不允许我买贵的东西，就是这其实我家还挺有米的，就是这大概有0.5到0.8个小目标左右吧，我瞎说的，但我也不知道，然后就是只要我买个贵点的东西，他就说我少让他住了1平方，他们非常喜欢存钱，然后买房，就不喜欢买各种贵的东西，他们觉得这个就是浪费钱，就是挥霍，然后是一个这样的状态，然后因为他们确实对我付出也比较多，就是我成绩也不好，但是我是艺术生，然后就是也帮我规划了路线，给我找了很多老师补课，然后确实现在也还可以，然后就是他们就是也不是那种光说不做的家长，但就是我常年活在他们的那个掌控和就是懂吗？打压下，然后我就不知道，我就不想回去。我现在在离家不远的一个城市上班，然后每周回去，然后就是但凡靠得近，我觉得他们就会开始全方位的说我这不行那不行，然后我就总觉得回家就是一个逃兵，就是一个败者。然后第二点，我还有一个感情方面的问题，就是我谈了个恋爱，因为我从小到大就是爸妈也打击我，长得也不是特别好看，我们家也不太愿意我去丢脸，就是你懂吗？就是希望我做一个普通的平凡的乖乖女。然后我的男朋友就是985本科，因为我比较注重学历，因为我从小就被说不聪明。然后985本科，然后赚的钱其实跟我差不多，甚至还比我少一些，然后比较节省。然后父母是离异的，然后就是不要违规啊。对不起，扯证，然后就是家里给不了他很多的支撑，然后但是他靠自己的节俭以及就是比较省，然后买了一套不太贵的房，就是在江浙的一个县城买了个房，然后其实是有房的，然后也存了一点钱，然后我爸妈挺希望我结婚的，因为他们觉得首先他挺老实的，挺老实，然后可能能力没有那么强，可以就是掌控，你懂吗？掌控。然后第二个就是觉得我年纪大了，再找也不好找了，觉得我就是你懂吗？就是一贯对我的就是自信心啊评价都不是很高，觉得我就这样嘛。然后就是男方也同意小孩信我的姓，然后确实我之前去年一段时间很崩溃，身体还不太好，他一直陪着我，然后就是出去吃饭呀，他也愿意付，就是他也没有什么陋习，就对我也挺好的。但我就不知道我是需要再和他一起呢，还是我要再去找下一个，就是去对碰。你听到了吗？你多大？我96年的。快27岁了。你说完了吗？我说完了。首先你这个事情里面有个地方非常搞笑，你知道吧？你那么讨厌你父母的那种节省价值观，但是最终你又去找了一个跟他们一样的男人，你有没有发现这个问题？我发现了。其实这是很多人的人生当中都有的一个死循环，就是这样的，一面呢逃离着自己的原生家庭，但是呢一面又在外面的世界里边去寻求跟自己原生家庭的那些共同点。你现在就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呢我是觉得啊，其实如果你想要找到自己内心的快乐，那么呢你要跟你自己的原生家庭做隔断，这个是肯定的，除非你想花你父母的米。但是其实我觉得你不需要花你父母的米，因为你父母的他们的这种价值观，就算你现阶段花到了他的米，他也会让你痛苦，所以你还不如不花。但是你不花，你是独生子女吗？我是的，对，我是的。就算你再怎么不花，未来有一天这些也都是还是你的。所以说这些事情其实你根本就不要去琢磨，也不要去想。我认为你的人生当中只有一个命题，就是怎么让自己挣更多，且获得自己想要的生活。比如说我想读研，那么我就拿着自己挣的米去搞完了，我也不用跟他们交代，我也不用跟他们说，他们如果看见了，我也不用做声，我也不用管，我也不用理，反正我做了。因为这个其实就是我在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很简单，我不要去考虑我做了这个事儿之后他们会怎么想，他们怎么想都不重要，关键是我想大于一切。这个是你自己学会去成长的第一步，实际上，而不是在这里絮絮叨叨的去抱怨他们是什么样的人，然后又在社会上去寻求一个这样的人。这样的话，其实你自己的这个人生的闭环是没有被突破掉的，明白吗？你最后又还到这个死循环里头去了。如果说你真的想要突破的话，我对你的建议是这样：从今天开始，不要想着跟你的父母有任何的经济上的挂，
这个关联挂钩，然后你自己呢好好的去挣米，然后拿着自己挣的米买你自己想要的，做你自己想做的。找男人就去找那种能够吻合你向往的价值观的这种男人，他也能够用物质去犒劳自己的生活。我想吃什么我就吃什么，我想喝什么我就喝什么，反正我不把自己搞成负债，反正我用我自己的双手创造我想要的生活。你就去找这样的人，那么你就能脱离出你现在的这个闭环。但是我觉得我没有很多的能力去挣米，我肯定挣不到我父母他们能拥有的米啊。但是你父母的这些东西他现在不会给你，他也只会等到有一天他控制不了了他才会给你，就是这么简单。所以说你现在思考的这个问题它就不是个问题，因为你要也要不到，拿也拿不了。那我要去我爸厂里干活吗？我觉得没有必要，我认为没有必要，因为其实这是一条比较痛苦的道路。可是我现在自己干的这个事情，我也不是干得非常的成功，我不知道我以后该干嘛。这就是你该想一想，这就是你该想动脑子的地方了。我怎么在我的工作上面发力？我怎么在挣米这件事情上发力？或者我找男人的话，我搞情绪价值，我走雌性，我也找一个能够为我付出的男人也可以啊，也不是不行啊。否则的话，你就没有能力改变你的生活。那你在向生活妥协的过程当中，你就不要再抱怨。你就应该享受。为什么你要跟自己说，哎呀，其实我压根啥能力也没有，这种生活已经是我能获得的最好的了，我应该感谢老天给了我这样的生活，那就是另外一种思考模式了。我现在就是在第一种和第二种思考模式当中摇摆。对呀，因为你没有做呀，你光摇摆有什么用呢？我要想赚米，我就是不要想退路，我也不要去想我父母那摊子事儿。我今天自己出来，我就是个孤儿，我要想我怎么能让我自己挣到足够的米。你老是在想退路，万一可是你的退路压根就不是个退路。那确实是。好的。那就是我其实回去就管这个事情，就其实不太现实，对吗？还不如我自己你回去我说了，好改变你的思维模型啊！你要感恩你父母给你的一切。其实我之前有一段时间是觉得我已经过得不错了，因为我的父母都挺健康的，然后我也就是跟他们关系有的时候还是很好的，所以就是比较听安排，就基本上我听他们的想法的话，我就过得还可以，除了我的思想比较痛苦。我跟你讲了，你没有能力，懂吗？你没有能力去叛逆，你就要放弃叛逆。叛逆是需要绝对的能力去做支撑的。很简单，如果你接你父母的厂也是一样的。什么时候你能把你父母的厂的业绩干翻3番，他们还能管你怎么花钱？就是这么简单的道理。你有这个能力吗？没有。对呀，那你抱怨什么呢？你能获得的就是你的能力所支撑的。那如果我按照第二种我去感恩他们，那我要跟他结婚吗？那你就是结婚呐。因为你本来就是你都说了嘛，那我就只能这样了，我就觉得这样已经过得很好了，那还不结婚？那你还等什么？肯定是做让他们觉得高兴的事儿喽。那你觉得我应该要哪个？就第一个比较好吗？那我就建议你走第二条路吧，因为从我们的沟通下来的话，我觉得你没有这种信念感，第一条路走不出来。我也觉得。是的。有点难。不是有点难，我觉得你真的，我让你走第一条路，那就是叫拔苗助长，完全是没有意义的事情。好的，好吧，谢谢你。好，就这样啊。拜拜。你们就是又想要父母的，又想不听他的，那怎么可能呢？谁有米，谁就是老板，对吧？谁创造效益，谁就是老大，对不对？我告诉你们，在一个公司里面，你们没有发现吗？那个做业务做得好的人，老板都得捧着他，对不对？那个做业务做得好的人，他能骑到老板脖子上，对吧？你们想想看，是不是这个道理？走到世界上的哪一个地方都是这样的。话语权是用什么去争取的？是用实力争取的。你没有实力，哪来的话语权呢？对吧？你吃别人的，喝别人的，用别人的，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反叛呢？对吧？我养着你，这是我心情好；我不养着你了，你得到街上去要饭。你来跟我谈什么？你跟我谈什么独立自主？你自己的自我意识？我赚的米，你管我赚5000万、8000万，我凭啥让你去买奢侈品啊？对吧？是不是这个道理？
所以说认清自己大于一切，对不对？我们不是跟大家说哲学的3个问题吗？对吧？我是谁？我从哪里来？我到哪里去？首先明白我是谁，我是谁？我没啥能力，我只能躺平。我明白这个事儿以后，哎呀，感恩老天，感恩我爸，感恩我妈，能够让我在家里躺着当个废物，我真是太开心了。这个就是你该给自己做的心理建设，明白吗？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啊。来下一个。Hello， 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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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萌宝说话，萌宝说话。Hello， 喂，哎，你好，到我了是吧？对，你好啊，曲曲你好，你今天好漂亮，你的手表和指甲也和衣服很配，谢谢。是这样，我有2个问题啊。第一个小问题是关于送礼的，我想借中秋讨好2个苹果，请教下送什么合适？我之前没操作过，而且他俩在的地方反 F。可能是全国最严的，怕和他们不熟，他们不敢收。具体情况是我想要的标的物价值100，渠道稀缺，他们可以帮我拿到。我和他俩都是在一个晚宴认识的，我被介绍的身份是一个优质创业企业创始人的 LP， 其实是女朋友。苹果 A 是某直辖市的副区，可以拍板。事情能不能成？这事儿在他你等会儿，你稍等一下，我稍等一下，我问一下，你说的标的是100，是100什么单位？100W 的一个项目，对，这个总盘是100个 W， 那你在里面挣多少呢？不是到我手上是100。哦，那这个项目有多大呢？这个不好说，但是最后到我手上是100。怎么就等于说我是收一个固定的一个东西？但是你不是说这个总盘应该不大，就是不会说让他们特别为难的那种。总盘是多少呀？大概？大概几百到1000吧。然后你在这里面是唯一一个，你是一个什么？一个是一个中间商吧，还是个什么概念啊？是的，是的。你就是个中间商，你居间，对，然后拿一定的佣金和返点，是这个意思吗？对，是的。你能拿到的大概就是在100个 W 左右。对，是的。然后你想让这2个苹果把这个项目给你，你跟他们只见过1次面吗？对，就是那个晚宴1次。你后面这个时间，见了这个面过了多久了？就几周吧。就几周啊？中间有联系吗？中间没有。好吧，然后呢？你接着说吧。对，然后苹果 A 它是某直辖市的副区，可以拍板，这个事儿能不能成？然后这个事儿也是在他权力范围内，他批了的话，外人看会有一点倾斜，但是也合规。它起作用的时间是在11、12月。他年轻上进，应该最想要的是升级。我男朋友的公司在他辖区内，他很看好这个公司，公司发展的好会是他的政绩。然后苹果 B 是直辖市里面的一个某局某长，能加速落地，完全在合理合规范围内。它起作用是在明年3、4月。我看不太清楚他的诉求，唯一了解就是他朋友圈封面是他女儿。就是不知道，就是主要是中秋这个时机嘛，就想看一下送给他们什么东西比较合适。这个事为什么要你去搞啊？你男朋友呢？是你男朋友的公司吗？对，我也可以让他去，就是我们俩是一起的。你男朋友的公司的项目，然后相当于是，其实这个水钱是从你男朋友这出吗？是从别人到我男朋友这儿，然后我从中间能有100。
你男朋友就是整个事儿，他这个事儿他能挣多少呢？他和我是一起的，他不在乎这个。就他跟你加起来挣100，是这意思吗？对，是的。那这个项目很小呀，这个项目没什么利润空间嘛。对。那这个事情实际上它不应该是你说什么送什么礼物的问题，其实我觉得礼物就按正常的礼物去走就可以了，就是这种什么烟啊酒啊这种东西就可以了，不用太那个。关键是在于你们平常的沟通要上来呀，就是你的积极性、主动性要上来呀。如果说你想要去拿这个项目的话，这个项目也不是特别大的一个项目，那你肯定是你这个腿得跑在前面的，而不是说想着你光靠送个东西，那有什么意义啊？没有什么意义的呀。谁缺你这个东西呢？给他们几个 W 这个体量就可以了，是吧？不是说白了，你们这个项目拿到的这点东西，对别人来说，你送出去的那点东西也不值一提，你知道吧？理解了，行。好的。那第二个问题就是想请曲曲帮我看看，在什么时机用什么话术，让我男朋友给我签一个股权代持协议。他是有个创业公司，一直承诺给我5%的股，之前工商也是这么注册的。最近公司融米快成功了，我这部分股可以值1000多，因为有 VC 要进来，就是投米机构，我不方便做显名股东。当时我俩和顾问一起商量了很久，最后定的最好的方案就是他替我代持。现场我就顺带说了一句，那我们什么时候我把代持协议签了？他当时是说，你放心，肯定会给你的，我给别人不如给自己 LP， 不过你要答应不主动和我提分手，否则股份就要退回来。我有2个顾虑，第一是我有点担心越临近机构付米，他越觉得给我的价值太高，心里舍不得，这个是人之常情，而且感觉他对米看的是比较重的。我们是正常恋爱，他对我还有前任们都没有大额付出，我从他身上拿米只有一个路径，就是我们一起创业。今年我们副业挣了900，他承诺分我90，但是客户还没打款，现在我们实打实拿到米，等于说我至今实际收到的他的付出是很有限的，所以我担心他到节骨眼上不想签这个协议。第二个顾虑是我的操作空间比较窄，我硬逼他，他可能觉得我不信任他，伤感情，而且他真的不给我短期内也不能起跳，因为他还在帮我办一个身份，要到明年3、4月才能落地，在这之前我都不能太剧烈的起跳。我诉求是想尽快和他把这个协议签了，好确立我的所有权。我咨询了律师，最好的方案是只签代持协议，里面不提分开就退股的事情。次优的方案是代持协议和忠诚协议分开签。基于曲曲你对人性的深刻的理解，你觉得我什么时候和他提这个事儿最合适？比如说挑他最得意的时候，或者说他觉得我比较辛苦的时候，然后用什么话术？提之前需要铺垫什么吗？你这个男的典型的是个生意男嘛，那你其实是这样子的，我跟你讲，你要动的脑子啊，一定是在画饼上面，而不是在你的情绪上动脑子。你现在动脑子的方向是在把它往一个讲良心、讲情义的男人的这个脑子的方向再去动，什么我是在趁他好啊，还是什么我什么难受，这个方向不对。就是说像这样的男的一定是他如果要给你兑现一个什么承诺，一定是意味着他认为能从你这里获得什么，他是这么个逻辑。就是说你需要看一看你身边周遭有没有什么样的资源，然后呢能够帮助你给他画出一个更大的饼。 OK， 这个思路，然后你才能让他把前面这些东西给你兑现。我再补充一下，有哪些事实可能让他心理上稍微舒服点付这5%的。第一就是创业公司股权在融到第3轮之前，基本上都是纸面付，也很难变现嘛。虽然要进来的这个机构很有市场号召力，给他条款也很好，他未必认可说难变现，但我在说的时候可以只讲对自己有利的那一半故事嘛。第二是我在运营财务上，是有很深的参与的。他如果新找一个的话，短期也比较难替代我的这部分工作。然后我在稳定他心态上，付出的是比较多的。就是这2点信息。第二点还可以吧，第二点也算是你比较有核心竞争力的地方。就重点还是给他画饼是吗？是的，因为说白了，生意男的本质就是在这儿啊，他们才是叫不见兔子不撒鹰的人呐，对不对？
就是这样，你得把你自己身边的其他资源盘一盘，然后看有没有从现在的财富层级上面，然后或者说是认知层级上面能够去碾压他的人，然后带到他面前给他画一个饼。那除了这个还有没有就是可以试一下的？不是你其他的那些路子，我说实话，对生意男，对这种抠搜生意男啊，你其他的那些路子反而容易让他觉得他能跟你杀价，因为生意男他的底层逻辑就是所有的思考他都是基于利益的。如果说你在跟他聊感情的过程当中，只会让他觉得他能在利益上面去削弱你。我并不倾向于让你跟他用这种什么示弱呀、讨好啊，或者是捧着他干嘛这个那个的方式，这种方式其实是不对他们的路子的。你用这种方式反而会让他起了一种妄念，觉得他能够在利益上面打压你。行，还打草惊蛇了。好的，我回头再想一下，我这方面能给他什么？不是一样的呀，你们也可以有项目方啊，或者是资方啊，或者是大苹果的资源呐，想一想这方面的东西。你们不是融资嘛？你看看有没有其他的一些，对呀，有没有其他的一些机构啊，或者是什么的，人家很厉害的，你再思考思考嘛，动动脑子嘛。好的，好吧，好，就这样啊，好，谢谢啊，拜拜，跟生意男就是累。我给你们讲了的，跟生意男在一起，就是你自己得有一个独立操盘的能力，知道吧？你得有个独立操盘的能力。如果你没有一个独立操盘的能力的话，你跟他们在一起就会非常的辛苦，非常非常累。生意男是恨不得你方方面面的资源还能碾压他，或者你方方面面的资源还能够给他补短板，明白吗？他才会跟你做出这种让步的，累得要死。来，大家没有关注的，我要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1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以后来回复你们。来下一个。要不然就强势一点，知道吧？在融资的过程当中，你找到它绝对性的东西，能够完全影响到它的融资进度的东西，直接就是硬上，不要搞软的那一套。搞软的那一套，其实只会让他觉得你没价值，会让他觉得你没能力。Hello， 你好。你好。哦，喂，你好。你说。好，曲曲你好，然后你今天好漂亮，我觉得你每次衣服还有耳环啊、发箍都很棒。你怎么跟前面一个说一样的话？先夸一下，然后我的故事可能比较下沉，然后原生家庭和认知都比较差，然后你就像我素未谋面的家人一样，教会我很多。然后这次连麦，我主要是想对我的感情和事业都很困惑。然后我的情况是我今年29岁，18线的小城市出生，单亲家庭，家里没什么资产和助力，然后颜值5分，打扮后可能有6分，目前在超一线工作，年薪不到10个。我目前是有婚恋诉求的，然后男嘉宾1号的话，半年是有付出了7个，但是他要求有点多，我也还没有到给十足的情绪价值的能力，然后有点内耗，最后他就跟我分了。然后男嘉宾2号的话是前任，33岁，然后在一起1年半，年薪30到40个，存款大概200多个，他名下没有房，然后家里有一套100多的，然后兴趣爱好、情绪价值10点半都比较合适，缺点就是他和我一样高，大概165，然后吵架的时候总是不理我，哭啊情绪啊，不会照顾心疼人，然后和他妈会比较亲密，会走在路上抱着他妈的肩膀或者掐脖子这种，我不知道以后会不会是妈宝男。然后以前比较抠门，但是现在磨合了后，就总共给我花了大概6个。
他有抑郁症，然后在吃药控制，然后其他时候是一个比较活泼的男生。有一次分手期间，我发现他 PC 了，然后我当场起跳，但是没有实锤，他不肯承认，最后给了我一个，然后复合了。然后我家里面的人因为他有抑郁症，不让我们在一起，我也怕以后结婚刚刚讲的缺点我接受不了，就是变本加厉，还是决定分手。但是他挽回我说，除了理财的米暂时拿不出来，现有的米都可以转给我，我估计是几个。然后婚后买房写我的名字，因为我个人条件也不怎么好，年纪也快30岁了，我不知道他现在的缺点在婚后是不是会比较致命，他要做到怎么样才可以跟他复合进围城呢？婚前有的缺点婚后一定会放大。你要不要选这个人，就想着他的那些缺点，你到底能不能真心实意的接受？你就想这一个问题就完了。你也盘了自己的基本盘，你觉得自己的基本盘很一般，你觉得你找的这个男的好像已经很不错了，是这意思吧？目前在29岁的卡点是的，然后也比较喜欢吧，就除了他的缺点之外。那我就是觉得你就不要想那么多了，那就是说走一步看一步嘛，就发现问题再解决问题好了咯。你先把眼前的困惑解决掉了，你眼前现在不是求婚恋吗？你不是慌张吗？你不是怕自己过了30嫁不动吗？那你就先解决咯，他给你什么你就先拿着咯。那彩礼啊，或者是财权这块要拿吗？要拿呀，你把你能想到的东西你都谈好了，对吧？什么房子不要婚后买，你就是要写就婚前直接写。婚前直接写？当然啊。就是直接去写完之后，然后再接，这样子。对啊，当然啊。好。那如果我就是要重新找的话，我能匹配一个怎么样的男生呢？就连薪加薪这样，我得看重什么。其实我是觉得啊，你们这样的女孩子啊，你找一个什么年入什么20的、30的，其实我觉得都可以。没有说你非要找一个收入特别特别高的，对吧？这个男的他们收入也没有说高到哪里去嘛。最好呢还是要看看这个男生他的人性底色，他的家庭是不是比较美满。其实他家庭比较美满，然后人品也还可以，就是有一些这种 PC 啊这种缺点。反正我跟你说是这样子说啊，如果是换作是我们的话呢，我们肯定觉得一个1.65米的男的他还 PC1，那有什么好要的，对吧？我们肯定是这么去看待这个问题。但是呢，你的情况就是说，你现在要想的是啊，我这么的焦虑，我焦虑婚恋，我现在一味的去劝你，哎呀，无所谓，什么是结腿，没有意义嘛，对不对？你现在把这男的放了，你过个半年，你还是焦虑嘛？那就是另外我的家境就处于饿不死但是也不发财的状态，感觉我自己很想证明，但是又没有那种破釜沉舟的冲劲，身边也没有人能给我帮助。然后我之前做过销售1年，出过一点成绩，但是导致我就是精神内心就是心理比较差，就没有继续做下去了。现在就比较迷茫，就是如果我不求婚恋，我求就是事业的话，我不知道该做什么好。看看你身边最赚你的人是谁，然后跟着别人去做，看看有没有这样的人，这样的圈子能够巴结住的，就直接跟他说我想跟你做，就是跟你混这样子嘛，就直接就不是说好话嘛，巴结人家嘛，跟别人玩嘛，然后看看别人在干嘛嘛，然后看看能不能参与嘛，对不对？好，然后如果我就是你是觉得我如果不跟他结婚，我是主打换工作行业证明，还是大量的对碰？大量对碰。对，大量对碰。我认为大量对碰其实挺好的，真的，也让你们看一看人性的参差。就是你刚刚说的就是年薪大概在20万，但是我目前是在超一线，然后我也是在超一线去找这种年薪20万的嘛。然后那房子呢，就是也可以婚后就是一起去买这样。这个男生他自己现在是在超一线有房吗？他超一线没房，他是在一线有房。那他还不是在超一线没房？
那这个问题你有什么好考虑的呢？但是他说就是有200多万可以买嘛，他说可以结婚了就可以买，然后也可以写我名字。那就先结吧。哎呦，但是一定要先写名字啊，可别什么结了婚再搞，那到时候就没影了，知道吧？而且我又不知道那200个 W 能在超级线买个啥，反正按照你们的水平买，但是我觉得要在婚前干这个事儿。然后我最近有就是做一些自媒体当兼职，但是就做这种旅游探店，就是流量很一般，就是有没有其他方向是适合我做的呢？直播我应该不够漂亮，做不了。我告诉你啊，自媒体不是谁都能做的，你一定是自己很有东西的人才做得出来的。那你还不如去好好找个班上，你连销售那个压力你都扛不住，你还做啥自媒体啊？你那真的你想做起来一点点，马上铺天盖地的开始骂，你们能受得了什么呀？好的，好，那我目前暂时没什么问题了，谢谢你。好，拜拜。好，拜拜。你们自己想冲出来做 IP 的人，真的听我一句劝，还不如找一个做 IP 或者做自媒体的公司去干，对不对？你去干个什么运营也好，干个什么销售也好，干个什么客服也好，不比你自己冲出来干要挣得多啊！起码能让你们把这里面的东西给他看懂吧，对不对？你说你自己就是一个1年收入也收入不了多少，也没啥复杂的过往，然后这么多年吧，也就方方面面也就是一般般，你怎么做自媒体？人家自媒体要的是你身上有什么东西是别人没有的，或者别人向往的，对吧？你才能做呀。那人家说你跟我有啥差别呢？你也是平庸，我也是平庸。我看你不知道看了个啥，是不是？你那做了个啥呢？那还不如去别人这种类型的公司里面去打个工，对吧？对吧？还不如疯狂对碰，先把第一个问题解决掉吧。先在超一线城市把自己的脚落稳，对不对？来，大家没有关注的，我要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喂，Hello， 你好，听得到吗？喂，听得到，你说。哦，终于连上了。那个，我今天想咨询的是，围内的关系，就是我跟我的男嘉宾，现在我们在上海，然后他大概是，外貌有个6分左右吧，今年28岁，然后，学历是英国的本科，然后家庭资产大概有10个小目标吧，然后大部分都是，土地的价值。然后年收入大概就是小的8位数这样子，然后我是29岁，然后我大概是有个7、8分的外貌吧，然后我跟男嘉宾是英国的本科的同学，然后呢我在毕业了之后，我又在英国读了一个top 3的一个硕士，然后我当时我的家庭资产大概是在A 8.5左右吧，大部分都是国内外的一线，这个是一个背景哈。然后我们两个呢，就是不是在英国读本科的时候认识的，我们是在我毕业回国之后，机缘巧合，然后在国内的时候就是又碰面了，然后认识，然后就是谈恋爱的，然后又就是谈了2年吧，大概就是进入了围城。然后我现在呢是在带球，然后我现在没有在工作这样的，然后我再说一下，就是我的男嘉宾他从恋爱到现在大概加上就是我们进围城时候买的一些什么钻戒首饰这些东西，大概有200多个，然后我家里
进围城的时候是陪嫁了一个100出头的一个车子这样的，然后这是一个背景吧。然后我说一下我这个男嘉宾的一个故事吧，就是我觉得他是一个多偶男，然后非常的大男子主义。我们在恋爱的时候呢，就是我有很多次发现他有聊 S， 就是有在社交软件上私信别的女生认识，然后也有一些就是他之前的一些 PY， 然后当时我发现了之后我都有起跳，然后他每次都是说每次都是删了就是那个对方，然后并且保证不会再犯，然后并且对我进行了一些物质赔偿这样子。然后但是当时我因为觉得就是我年纪也到了，我今年29岁嘛，然后当时就觉得他这种条件的可能也遇到的也不是特别多，就想着先推动一下这个围城，然后我们就顺利进入围城了。进入了围城之后呢，然后我现在是那个带球嘛，然后我就发现了他有一个地球号，就是一个小的地球号，里面全都是女孩子，然后里面有很多的 PY， 还有那种什么主播空姐啊这种东西，然后就是这个东西婚前我是那个围城前我是没有发现的。然后就是我现在是一个带球的状态，然后我就发现了这些东西，然后当时我跟他有起跳，但是我不是拿这个就不是在说我看到了他的这个小号这样子起跳的。我当时是说有一个女生来找到我，然后有一些聊天记录之类的，然后就是因为她比较反感我看她手机这件事。你先提问好吗？你先把你今天的问题抛出来好不好？对，我说一下我的问题啊，就是我就是想问一下我的这个围城还有没有价值，我该以一个什么样的心态去对待就是我跟他的这个关系。现在你起跳以后，你有没有拿到什么？他有没有什么承诺？有没有什么付出？有，就是他，他说就是年底的时候会给我一些，但是现在他是没有给我的。那就现在要啊！你现在让他能兑现什么东西啊？他说他现在就是他说他最近比较就是需要用米。然后他们家里和他对于你带球这个事儿，他们有迫切度吗？他们挺开心的，因为我们是正常的一个围城关系，就是他们我们围城前，他父母就是一直都在催我们这个事情。那么你把他的小号的这些东西你都拍下来了吗？录下来了吗？我想一下。我有他的那个小号的密码，但是我没有拍下来，就是具体的内容。是这样的，你得有证据，对不对？你得有证据，得拍他面前，或者说拍他父母面前。然后就是因为你现在带着球，你现在球多大了？快生了，快生了嘛，对不对？那么就借着这个时期，你就赶紧让他们就说搞个说法，对吧？这个事儿这个样子了，得搞个说法，对不对？你说是什么意思？这个事情要不要解决？你不能说等到年底，那等到年底还能等那个鬼呀！而且这种开口你得开大一点，得让他一次性得拿一个大的出来，知道吗？他以前每一次他的那种自己小敲小打，他能拿几个散子呢？拿不到什么东西的呀。就是你的意思是我应该去直接跟他父母摊牌这个事情？对呀。首先就是看他就是这个东西弄出来，然后呢把所有的你首先得有证据，懂吗？你要聊这些东西得有证据，有了证据在手上以后，然后看他和他们家是准备怎么解决，然后这个一定要拿到一个大的数字的赔偿，然后你再往下走没问题呀。你以后就是你不用管他，多偶是不会因为任何事情变成单偶的，懂吧？你只不过有了这样的一个契机之后，你以后再想开别的口会相对来说容易一点。否则你永远都是这种低成本小敲小打，
你这个事儿他就干不好嘛，明白吗？那我谈了这个赔偿之后，你是说他，但是他这个多偶的行为，我觉得以后也不会改变。不会改啊，肯定不会改啊。但是不会改没有关系，你们逐渐的可以成开放式啊。改是肯定不会改的，但是他不会允许我去开放。他允不允许你这个他说了也不算，懂吗？所以我才跟你说，在你这几年你还没有想干嘛之前，先逐渐的加大他的沉没成本。你首先得让自己，万一以后要离场，或者说你要开放式了，他把你没办法，或者说他觉得，哎，我得割肉，起码得有这个状态，否则的话，你到时候你这种退场就太惨淡了吧。我有一个问题，就是我如果把这个东西真的拍到了他父母面前，会不会这个就是最后没办法收场？有什么没办法收场？他如果说你闹不明白的话，就让你父母上门一起闹，懂吗？这种事情最终我要拿结果，懂不懂？我一定要拿结果，我大着肚子我就是要上去拿结果，不在乎什么他怎么想怎么看，或者说你舒不舒服。我先把这一次的赔偿拿到，然后我再来好好招呼你，我再对你温柔啊，给情绪价值啊，哄啊，都可以，做小伏低都可以。但是我这一次的结果我必须得先拿到手。有一个补充的信息，就是我的父母现在在跟他的父母，就是给他们家里介绍了一个项目，就这个项目还机会蛮大的，然后我家里也有参股，就是可能之后还有一些这个，那就更好了呀。首先这一次的赔偿得率先到位，那就更好，那有什么关系呢？就是如果你这一次拿不到什么东西的话，我跟你说，等娃落地了，你更没话语权，知道吧？未来他的多偶是不会改变的。如果这一次你什么都没有拿到手，然后娃到时候也落地了，那么到时候他有任何的事情花肠子，你能怎么着呢？你不能怎么着啊！一次性一定要先搞到位，搞到他有所忌惮。这样子的话呢，他后面的动作呢可能会收敛一点，而且因为你一次搞了个大的，你未来再要更大的，你这个事它通顺，懂不懂？要不然的话，你后面再找契机，没有一个比现在更合适的契机了呀。好的，我就是有点怕，就是这个事情如果闹到父母那里了，就会有啥好怕的？没有啥好怕的，因为你想的永远不是让他变成一个单偶男，懂吗？说白了就是我这个事儿，我就是为了搞，我就是为了搞大头，我要把大头拿过来，我要有这些钱拿过来之后，我才有选择，我可以再选择对你好呀，我可以再选择舔你啊，哄你啊，我再可以选择示弱呀，给情绪价值，我有选择呀。如果说我这次赔偿不拿，我后面没有选择的，懂吗？我没有选择，我是进是退，只能他说了算。好吧，就这样啊，谢谢，拜拜。有的时候你们就是怕的东西太多了，你一直在怕，你没有让他怕，知道吗？你一直在怕，你没有让他怕。你说你这个状态上门，你这个架势是不是多少看着有点怕吧？对不对？你这个玩意儿不到位，你是不是多少看着有点怕？你这卸货卸完了，你的利用价值都没有了，你还有什么让别人怕的？没有了呀，对不对？所以说首先是在现阶段，对吧？你把你自己这个状态利用好，然后人家父母如果说他但凡是稍微有点明事理的人，他知道这个事儿是谁不对。所以我跟你们讲，这个事情里边证据很重要，证据特别重要，你必须要有实打实的东西拍在桌上，懂吗？你那个架势他才出得来，然后人家才能够认怂。而且你看人家挺着这么大个肚子，他又怕你出什么问题，对吧？只能跟你好好聊，对不对？该赔偿赔偿到位，这样子的话，人家才知道要忌惮，否则的话，你不就成个软柿子了？你未来还有那么长的路，对不对？你起码来讲的话，你现在娃一卸货2-3年，你不能怎么着，对不对？你起码3年吧，这3年的时间只有他能玩，你是玩不了的，对不对？这3年的时间你是不能玩的，你又没有什么话语权，你又失去了最大的一个起跳时机抓手，又没有拿到实实在在的物质，那你还能干嘛？你能就这么离开他吗？你离开他，你什么都得不到，因为这本来你们都是婚前财产，没有什么涉及到婚后的内容的，你什么都得不到啊，对吧？到时候人家说你把娃留下，你人走呗，是不是？那就把自己搞得很被动了呀，是不是？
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听见我说话吗？哎，听到了，你说。如果信号不好给我说，因为我们这边信号不是很好。然后我今天的诉求呢，就是我想让区区帮我。我听不到了，你不要退出哦，你退出我就听不到了。喂，听得到吗？好，你说。我今天的诉求就是让区区帮我分析一下他分手的心理活动，以及我之后的基本盘适合找个什么对象，因为就是基本的婚恋诉求，我觉得你肯定要翻白眼，但是我希望你骂一下我，是这个样子的，就是我今年是31，然后是海外超一线城市，然后外表7分，然后学历呢就是全球前100的研究生商学院的，然后现在呢是收入40，然后在海外也有自己的房子，然后爸妈都苹果嘛，然后他家里条件是跟我们差不多的，然后收入跟我现在是差不多，他也是研究生，唯一区别呢就是他比我大3岁，然后他2年前在这边扯过快乐证，但是没有娃，然后在这边是做蓝领的工作，然后我跟他认识呢就是朋友介绍认识的，然后认识了半年，交往了1年半，然后他从认识到交往总共付出了差不多15个 W， 然后本来是计划着明年回去见父母嘛，结果3天前他就是断崖式的跟我分手，然后我们2个呢10点半就一直不太和谐，他就是治疗过，积极治疗过，但是就时长问题，然后但是我就是属于那种一直很上进很努力，就学习工作搞钱，我是属于这种人，他就属于安于现状，这个方面我们俩不一样，但是我从来不去要求他自己，我只卷我自己的那种人。然后他3-4个月前吧认识了他现在的新的华人老板，然后工友都是属于那种文化素质不太 OK 的老大哥，就带着他吃喝玩乐，就比如说下了班去打猎呀，然后周末去喝酒，然后最严重的一次就是2个月之前的时候吧，他老板带着他去喝酒，然后晚上本来跟我说要回来，结果没有按时回来，然后结果到早上4点才回来，然后我跟他大吵了一架，但最后就把我哄好了嘛。然后那个老板就感觉自从跟了这个老板，那个老板就感觉跟他洗了脑的那种状态。然后呢而且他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他不高兴我的进步，就比如说我每次考证过了很难的考试，他都黑着个脸，或者找到了很好的工作，他都不是很高兴的状态。然后他跟我分手是他星期六的时候，上周六他跟老板喝了酒，喝了3个小时的酒，然后先跟他妈打电话说要跟我分开，然后他妈可以把他骂了2个小时，然后他又给我打个电话，12点半晚上跟我说要分开，然后他就跟我讲了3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翻他手机，因为我有被劈叉的经验嘛，然后他就说久了他受不了。然后第二就是因为我有时候觉得他做事儿很不过脑子，我就会说你赔偿我，他就说我提的物质要求让他觉得不舒服。他说但前2个他说都可以克服，都不是最关键的。他说最关键的原因是，他说我在你身上看到了我前任的影子。他说你们2个都很爱要强，都很喜欢搞钱，然后都喜欢各种跳槽。他说我的下份工作开始工资比他高了嘛，然后我大概1年之后工资工资差不多就60了，他工资差不多就还是40的状态。然后他就跟我说，尽管我不在乎，他说可以放在共同账户一起花，他说但是他就觉得周围人就是瞧不起他，他说他知道他之前跟那个扯快乐证是为什么，然后那个是有多瞧不起他。我说那你就把收入提一提啊。他说但是他收入再怎么也提不上去，他说也不会像我一样每次过2年跳个title就可以跳一直跳到可能70-80万就干到，我就觉得没有什么太大压力。他就不行，然后他就说任何一个有自尊的男人都受不了女人的收入比他高，然后他就跟我，然后我跟你说我都特别卑微嘛，然后但是我们俩都没，听我讲完，我都没有吵架，我说不会啊，我就以后不在你面前提我的工资了。他就说不会的，以后
然后去买一个东西。他说比如说你可能就随手说一句，如果我们一年收入多个20万就可以买更好的。他说他听着就会很难受。我说可是我周围有很多都是女的比男的工资高1倍，然后男的在家里天天很开心的带娃呀。我说不是也很好吗？我说你对家里就好好付出，我负责出去赚钱，我不 care 这个事儿的。然后他就说他很 care， 然后他就说然后我说买不起学区房就不买，我无所谓。我说你快乐健康就好。你快乐健康就好，他是你他妈的儿子吗？他是你家的儿子吗？你快乐健康就好。妈怎么不去死啊？然后结果我就这样挽留了嘛，挽留了之后他都拒绝，然后我说行，那我不去打扰你了。然后结果第二天早上他就给我转了2.5个 W， 他说本来圣诞节说好了去给你买个什么东西，他说就是现在不能陪你去买了，他说但是祝你一切顺利。然后我肯定还是觉得不太好嘛，我说我还给你吧，我说不要。然后他就说不，都说好了我就给你，他说希望你一切都顺利。然后我就把钱收了，然后他妈妈还过来跟我道歉嘛，他妈说你就当你遇到了一个心理有问题障碍的人吧，就都是他儿子的不对。然后他妈人特别好，就一个劲的给我道歉。他妈说他应该是脑子被门夹了。你还有4分半钟。对，说完了，我就不知道他为什么突然很断崖式的跟我分开，因为完全没有预兆。3周前我还问他，我说你觉得我们俩之间有什么问题吗？因为要给他过生日，他都说宝宝没有，我们2个特别好，我们明年就回去结婚，怎么样。然后星期5晚上还住我家，星期6早上还亲了我一下出门去上班，然后星期6晚上跟老板喝几个小时的酒，我就跟我说分开，然后我就整个人懵了。其实我问了周围一圈男生，他们的意见其实都很一致了，然后其实我也知道，但是我还是想听你说一下。他们啥意见？他们的意见就是说，第一，这男的极度的自卑，但是自卑呢，他又不努力，他还阻止你的努力。他们说这男的就特别的拧巴。他们说第二就是这男的就是因为很逃避的心态，然后刚好认识了这个老板，然后就通过这个老板就发泄了他的出口，所以就把他们说这个男的解决问题的方式就是把你给解决掉。他们说就是这样子的，所以他们说。那你还有你的困惑是，你想让我推翻他们的结论，还是想让我把他们的结论再跟你说一遍？你现在的卡点在哪？没有，我就想问你的结论是不是跟他们的结论？我的结论跟他们不一样，我的结论是我建议你把工作辞了，然后回家跟他相夫教子，这是我的结论，这是我的解决方案，知道吧？为什么呢？我一向的观点就是认为这个世界上的钱不是给你们这种女人赚的。所以既然这样，你就放手吧，你放手行不行？你归位好不好？你去归位，你就适合给这种穷的叮当响的去相夫教子，这才是你的命运，对不对？你干嘛跟我们出来抢钱赚呢？你别出来了，我真求好不好？何况关键在于什么？关键在于这个男的你不能放出来啊！这男的10点半也不行，又没米，又穷，又不上进，还不打压人家上进，就这种男的你不能给他放出来呀，这是重点，你不能把他放回市场，你知道吧？这就是你这辈子做的最大的一件对社会就是产生价值的事情。我请你就是辞职回家带孩子，好不好？这个就是我对你的建议啊。对不对？你爱住吧，好不好？这种身体都不行的男的，你不爱住谁爱住？他太可怜了，你快收留他，他太惨了，他啥也没有，又没有身体，他真的他太可怜了。可是我觉得我的那种不甘心，是不是说我觉得有多喜欢，而是觉得说，我就觉得就算提应该是我来提，凭什么你来降了我一头，然后还没有任何预兆？没有啊，别人要你就是要相夫教子，人家就是那种又穷又大男子主义的。你刚刚不说你不改变别人，你不是个痛苦你改变吗？你痛苦你改变呀你赶紧把工作辞了。你不要说为什么是他先提分手，为什么不是你先提分手？你痛苦你改变，好不好？你喜欢他你妥协，你让步，你爱的死去活来，你就妥协。不行，我不能妥协。我马上就要换工作，我下一份工资就比他高了。那不行，你要是不妥协，你要是还换工作跳槽，这男的肯定要跟你分手。这男的哪里忍受得了这种屈辱？他一跟你分手，你又把他放回市场了，你这不是害人？你不要害人呢你。
可是谁影响我财运，我也想解决掉谁，我就不行，我不能为了这个影响我的钱，我也不行。好，那我聊完了，我跟你两个聊完了，好吧？你爱干嘛干嘛，好吗？行吗？那我知道了，那我知道你什么意思，那我就不纠结。那第二个问题就是，我还是有婚恋诉求嘛，我就想请问一下曲曲，因为我接下来3个月就是想把自己放松一下，然后想把就是身材呀、什么美容啊做好呀，我就想明年去认识新的人。然后你还需要等明年？你现在立刻马上就可以认识新的人，我们这个电话一挂，你就可以下 APP 了，好不好？咱们能不能不要耽误时间呢？啊？不是，主要是我过了1个多月之后，我要考一个很重要的我的注册的考试。好，那就1个月之后你就可以了，好吧？好吧，好，就这样啊。我考完试我就去嘛。好，你对我找。没建议，你只要你瞎找都找得比这男的强，好吧？就闭着眼睛找，行吗？啊，闭着眼睛找，咱们就闭着眼睛找，好吧？啊，就这样啊。拜拜，好吧，拜拜。你都已经找成这样了，你还能找比这更差的吗？我靠！没有了呀，是不是？我们说，当你已经触底了，你都已经触底了，你再往哪个方向走都是上坡路，你再往哪个方向走都找得比他强着，还有这样的，我受不了了！要钱没钱，要身体没身体，要上进心没上进心，要他妈情绪价值没情绪价值，我的妈呀！你们比那个收破烂的还厉害，真的！你去干那个收破烂吧，说不定也能发财。哎呦，受不了了。大家没有关注的，我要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啊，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哎呦，你们这些女人不要再赚钱了，真的钱不适合你们赚，好不好？你们真的不要再拖累女性进步的脚步了，好不好？我们希望女人在这个社会上面能够拥有更多的话语权，对不对？我们在挣米的同时，是在争取我们的话语权，争取我们的社会地位，争取我们的掌控权，对吧？你们到底在干啥呀？你们挣这个米干啥？那就不需要啊，你这完全不需要，对吧？你要那米干啥？来下一个，看不懂，你们就回去相夫教子不挺好的吗？对吧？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呗，是哪里想不通呢？就陪他一起吃糠咽菜呗。你好 ，Hello， 你好，能听到吗？哎，听到了，你说。其实你今天好可爱，包括你的反应和今天的搭配都特别配。我这个抖音用的不多，然后不要说平台的名字啊。然后就是我今天主要是2个问题，一个是自己的自我发展，另外一个感情问题，但那也不是特别重要，所以我们先第一个问题吧。然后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89年的。然后身材长相我觉得都算中等偏上吧，然后学历方面还行，就是有国内国外各一个硕士，然后在欧洲又读了一个工程博士，然后现在状态就是我今年毕业以后2月毕业以后，差不多就是发展了一下自己的兴趣爱好，然后去考了个滑雪证，然后也是滑雪教练，然后现在有在做那个正在把国内一个品牌往这里引，然后我自己就目前在一个找工作的状态，然后在上学的时候，因为博士有工资嘛，再加上代购的话，差不多有50W 左右一年，然后现在就属于没有收入，所以我就想问问，就是我这个情况，应该怎么选择比较好？然后我的专业背景其实是跟 AI 差不多的，我只是就是歇了这么久，不知道该干什么，现在是这个状态。你现在不是在做事儿吗？只是说现在这个事儿不是还在做的过程当中还没出成绩吗？对，但是我觉得读了这么多年书，是不是应该去先找一个工作，然后把滑雪这个事情当成副业？因为我感觉这个事情不是很稳定。你要稳定吗？你求稳定吗？目前还是需要的吧，因为我觉得我不是很想依托家里，然后觉得需要有一个基本的收入，让我觉得不心慌。你现在手上有多少存款？没有很多，估计也就够我在欧洲再浪1年吧，50左右。
你没有工作过是吧？对，算是，但是有在国内的时候有当过什么奥数老师啊之类的。你没有工作过，那么你现在是等于说你做滑雪这个事情，它是在创业是吗？它需要投米吗？对，它不需要，因为国内有个牌子联系我们，希望开拓欧洲市场。那么你给自己一个时间线就好了呀。你又不是找不到工作的人，你任何时候你都找得到工作呀，你不存在找不到工作呀。但今年这个状况不是特别好，就之前肯定是能进大厂了的，但是今年就感觉，哎呀，就是因为我现在待这个地方是小语种嘛，就虽然英语很通用，所以他们可能就希望会有当地语言，这方面我不会，所以就要去的话呢，只能去个小公司，目前是这样一个状态。你目前也只能去小公司，怎么着？你1年以后就去不了小公司了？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的，就是没差别呀。你现在在做这个事儿，需要花费你多少精力？不需要花费太多，不需要花费精力，那你也可以现在找工作。那你找工作随时都可以找，那你有什么卡点呢？就是觉得，就是想问一下，如果要是发展副业，因为我今年回国的时候，发现大家都在玩抖音，就是副业。不要说平台名字。不好意思，就是往平台走的话，有这个可能吗？我不太明白你是什么意思。就是怎么说呢？就是我想向上社交，但是我的圈层大家都很安逸，我没有找到就是说可以多聊天多。这又是另一个话题。你的到底是找工作，还是创业，还是社交？这都几件事儿。我觉得这个创业只能当我的副业，我很明确。然后找工作方面正在进行，只是就是我觉得我就是感觉什么都想试，但不知道哪个更好。那你就看哪个出结果出得更快呀。目前就是都在等待的一个状态。都在等待，那就等着呀。你是这么等的时候，我等慌了。倒也没有，就是问一下说，如果还有更多可能性的话，会不会更好？就是这么一个状态。我们没有办法给你这样的建议，可能性是自己在探索当中找到的，而且它是结合你自己的基本盘和生活阅历。你自己现在在试什么事儿，你就在这个事情里面去看哪件事先出结果，哪件事先出结果，那么你就在哪件事情上面去做精力跟时间的倾斜。行，可以。然后感情的话，我觉得我没有碰到过什么大佬，就很正常的一个普通人。你在一个小语种国家，哪来的大佬呢？是，然后我跟我男朋友，跟我男嘉宾现在属于异国的状态，然后他也是差不多是个普通人，但是我觉得问题可能就在于，我感觉他就是属于不是很着急，有几个点吧，他就觉得我消费有点高，然后我俩各方面条件也都差不多，所以年纪呢我比他大个1岁，就想怎么推进一下。推不进，你们如果是异地状态，那是推不了的。你要是要想结婚，你就找一个在你旁边手能够得着的。他是说他就大约今年之内会回我们，因为他之前在这个国家工作过，会回来。然后就常待了吗？对，是这个意思。OK 啊，那么你就直接跟他说呀，你说那我们就要走结婚的流程啊，因为我也不小了。然后但是我觉得他有个很奇怪的点，我不知道他的心理。第一就是他很自恋，就是各方面他确实做的也不错，本科985，然后海外硕，然后5年海外工作经验，然后回去工作也还不错，然后就是他时时刻刻都让我夸他。然后第二个就是他到现在也没有非常明确的跟我说他家里的状况，但是带我去过。然后呢？然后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他会不提家里状况这一点。你问过吗？有没有？我问过，然后他也就是觉得，比如说我问未来我们如果要在国内或者国外买房，可不可以？他就说你不用担心。但我就跟他说的是，怎么说呢？我就说我觉得你得告诉我一个大概，我们这样有个努力的方向。但是他可能就不太
不太愿意提他家庭背景的事儿，所以我就想问问看，根据您的经验，有没有什么他年收入是多少？他在国内现在差不多是55。55。那他的年收入你觉得是 OK 的就 OK 了，你为什么老是非要问那些东西干什么呢？因为其实我就是想看看他有没有这个意向，然后有没有这个意向做，知道吧？所有嘴巴上的意向都不叫意向，我都已经告诉你了，我要结婚，我什么时候，我们必须要走到什么节点，如果走不到那个节点，我们俩就拜拜。可以。然后反正我就是我心态挺稳的，就是也没有说特别着急，但是我就觉得你不能稳呐，你要着急呀，你不推，你等他推，他不推呀。那就是我觉得他就是他比我还淡定，我跟他相比，我都算急性子。我说了呀，你不推他不推，所以你来推呀。所以我要怎么推呢？就是比如说我已经跟他说过了，我的计划就是说，如果1年之内不那啥我已经说了很多次我们趁早分手，他不分。什么叫我们趁早分手啊？我们什么时候结婚？什么时候领证？怎么回事？怎么这趁早分手是个啥话呢？因为他说过他目前没有考虑这个问题。如果他不考虑结婚，就说明他不会跟你结婚。他说他就觉得我们现在处的还不错。我再说一遍，如果他跟你说我现在这几年没有结婚的打算，或者我想搞事业，我这个我那个，就说明他不想跟你结婚。他也没有明确说不。OK， 那么就我来推，好不好？你不要在那磨叽，好吧？那一般来说，这个时间段就是时间长度怎么就比如说时间节点怎么比较合适呢？你不是说他要来你的国家吗？他来你的国家，我们俩就要领证。这个我是说过的。对啊，那就行了。如果领不了就拜拜。这个他也同意了。那就结了，那还干嘛呢？行，主要是我觉得他不愿意谈家庭背景这个事情，让我觉得是不是有什么隐患？那你就去啊！你说那我们在谈结婚之前，我得去一下你家呀，见一下你爸妈呀，去啊！去过了，我感觉他爸妈也没有，因为他爸妈要问我情况的时候，那你还琢磨啥？还有什么家庭背景？你还要知道家里几套房，年收入多少？别人凭啥告诉你啊？不希望有负债，主要是。就这样吧，哎呦，我累死了！我跟你聊天真的太累了。你们这是学啥科的呀？到底是？我们这沟通有障碍，真的。好吧，行，就是妈呀，我真的服了。要不你们找一个那个某侦某探去帮你查一下好不好？找个某侦某探帮你查一下行吗？人家正常家庭嘛，哪来的什么？你把他的那个身份证查一查，有那个什么什么网，知道吧？那个什么什么网，那个可以查到他的征信的，知道吧？找那个征信的，行吧？把他查。你总不能让人家把父母的身份证号都发给你，让你查吧？这真的，哎呦妈呀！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妈呀！你们要是问到你们愿意被别人查户口不？你会跟他说我们家没有负债，我们家有几套房，我们家有多少资产，我们家还欠多少贷款，我每个你们会这么跟别人聊天吗？你们会吗？如果一个人问你这些问题的话，你不恼火啊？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好不好？来下一个来。Hello， 你好。终于到我了，以前连过你好几次了。你说。然后呢，我是原生家庭不太好，但是通过这10年就
去年跟你连的时候拿了一个维类的200的结果，然后半年就分了，可能也有其他的原因吧。然后最近比较困惑的就是，我今年40了，然后有一个儿子，然后为外，然后比较困惑的是，10年前聊得特别好的一个真爱的一个前任又回来找我要定为类了，然后之前口罩前分开的原因是他父母反对，因为他是从来没进过围城，也没有小孩的。然后呢，最近来找我呢，大概的意思就是想要进入围类，然后也答应在这个买房，然后一起过，然后平常就是因为他年也就50吧，60这样子。那我之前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我也就10几20，非常非常差。但是这口罩期间，因为也一直在向上，所以也拿到了一些结果，所以现在大概也就1年100，然后自己也有个300-500的资产，然后所以现在我很纠结要不要进。那我们2个的10点半非常好，长相身材非常好，情绪价值非常到位，然后也天天帮我照顾小孩，然后也没什么太大问题。但是就是一直在纠结这个分了又合的会不会有什么，就是一起进入围类会不会有问题。还有第二个是当时分的时候大概2-3个月他就无缝链接了一个，然后这个女的呢刚好也是不停的在平台上有发一些信息，所以我看了他们1-2年，然后我也知道这1年半的时候要分了，因为就完全能感觉到新鲜感过了，然后又作，所以就也知道他能回来找我。然后现在就这么一个情况，要不要进围类，还是说继续我的这个向上生长的这个搞米搞事业的线？想进就进，想那么多干什么呢？我又怕进了之后就是我想拿到的结果拿不到。你要啥结果啊？买房啊，然后一起共同那个就是每个月的米能给我啊，稳定啊。他每个月的米都给你，你跟他聊过没吗？给了，但从回补之后就每个月给了2W 3W， 但对我来说太少了，因为我现在一个月至少自己都能20W。他问题是人家1年就挣个50-60吗？不是。对，那我的意思要不要放弃他，我继续再去向上去找，但是年纪我也到了。你你聊这个天啊，自己都听不下去，知道吧？放弃他，让你现在立刻马上放弃，你会放弃吗？50%可以。你什么这也和谐那也和谐的，你现在有什么 B、C、D、E、F 选项在手上？都没有。那你放弃个鬼呀！你哪来的你现在纠结一个？我就觉得是不是因为我就是因为这些和谐了，所以我就没有心思在外面继续。是这样的啊，你要是不想结呢，也没有必要按头消费，那么你就接着谈，也没有人非要逼着你现在立刻把这个证拿了，你就再想想。但是我就怕我错过了，会不会就错过了？错过啥呀？你没让你跟他分，怎么着呢？男人还要你跟他给个身份，不是就怕错过，我这个年纪到了，然后怕错过了，因为不可能越来越好看嘛，就怕错过了这个没有围类的，也没有娃的，然后以后就再也遇不到了。这个可能性是很大的呀，那怕什么呢？有米一样的能过，进就进了，进了大不了再出嘛，就往前推进嘛。你的意思是？我是觉得无所谓，就是想结嘛就结，反正我现在啥也不缺，我想结我就结啊，我要该干嘛我干嘛，我觉得无所谓。要是你又在这，哎呀，我怕这，我怕那，我要怕这，如果怕的东西那么多，那就别结。然后他的身份是漂亮国的，他不是我们社的。然后呢，你跟他在一起能拿漂亮国身份吗？对，那这不也有利好吗？这不也有利好吗？这不还有一重利好吗？OK， 那就往前推进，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对啊，本来就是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好的，谢谢。没有其他问题的。好，拜拜。好，拜拜。想那么多，你们幸好只是1年挣100，你不是1年挣1000喂。你要这1年挣1000呐，那每天担惊受怕哪个男的都上来图你的热的，是不是？你幸好只是1年挣100，就已经操的那个心呐都操碎了都。
人家能管得着你们啥？你们还不是该干嘛干嘛？说白了，自己想懈怠了，自己放松了，不要在他身上找理由。什么叫我要是跟他在一起，方方面面和谐了，我可能就不想努力了。那不就是你不想努力了？什么叫因为他方方面面和谐了，你不想努力了？这个和谐不是对于你来说是一重更好的一个保障吗？对不对？把你的这个情感这块给它稳住，然后让你在外面想怎么冲怎么冲，不应该是这个概念吗？自己不想努力了就自己不想努力了啊！不要天天给别人找别人的理由，找别人的借口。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今天给大家拆。诶，这是什么？Hello， 你好。Hello， 你好。你好，你说。你好。我这边有声音是吧？有的。你好，我就是我听不到自己能说话的声音，所以不好意思。然后我这边情况就是我现在是26岁，快27了。然后本科、硕士都是海外就是前30。我们这国家前30，然后我硕士是前10，就是这样子。然后我现在硕士在读，然后我现在今天主要的一个问题就是，我就是想看有什么，比如说什么任何方式都可以，比如说什么坐地扶脚，什么画饼啊，什么无所谓的，就看怎么能把我前男友给他哄回来这种。然后因为他家条件就是比较好，也有各种人脉一类的，然后在我现在处的这个本国有基础，然后呢，就是我现在家里也需要他的这些关系，就是来进一步推展我们在本国的这些项目一类的。就说能更好的话，能情况更好的话，需要他们的人脉吧，圈子吧。就是所以说，我觉得最起码就是对我有好处是能把他哄回来，然后不行的话，最低怎么说也变成一个贵人吧，就这个意思。怎么掰的？就断崖式分手。然后我们之前是就是大学青梅竹马吧，然后大学在一起之后一阵，因为他比我学长嘛，他是，然后后来之后他毕业之后去了别的城市，就异地就不在一起了。后来之后很多年之后，大概前21年左右吧，就在一起，又和好，就以结婚为目的和好，就交往了大概2年左右。然后断崖式分手，就是他妈妈在中间搅和，就。断崖分手前的，就我们俩之间没有任何矛盾，就相处也很和谐，就实话实说，确实没有什么矛盾。然后他妈妈就分手前的几个月，他妈妈就突然开始觉得说叫他再考虑一下，说我不太适合他，具体怎么说的我还真的不知道。后来之后他就跟我断崖式分手了。我猜测那你断崖式分手之后发生了什么呢？你们有产生过激烈的矛盾冲突或者什么吗？除了他妈妈以外，我们俩之间没有任何矛盾，基本上就生活就是还挺匹配的，就没有矛盾，没有冲突，条件什么的也都差不多。那么你们后来就没有联系了？除了他妈妈，因为他妈妈经常会知道矛盾，因为他妈妈就会说什么。你能听我说话吗？这样那样那样。Hello， 你能听到我说话吗？能，现在能听到，刚才有点断了，不好意思。我说你们2个人分手没有产生剧烈矛盾，那么后面就没有联系了吗？没有联系了，他就没有再联系我。你联系过他吗？我试图联系过他一次，也没回应，你联系啥了？我就说你这边有些挺重要的东西在我这儿，你来拿走吗？还是说我帮你送过去？
然后他没回。没有。OK， 所以那你们之间没有产生过矛盾的情况下面，那不就是朋友吗？那就是朋友啊，他也没有把你拉黑删除，对吧？有的平台拉黑删除，手机号没有。他为什么会把你拉黑删除呢？你们之间什么矛盾都没有？就他情绪特别激动的那种，他就觉得要分手就得做成这样子，那种就是他就觉得这是分手公式，就我要分手了就得做拉黑呀，什么删好友这些动作。你们俩多大呀？我是快27岁了，然后他比我大1岁半。OK， 就年轻小孩就还不太那种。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如果说一般来讲啊，根据我们的这个过往看到的案例来说呢，一般来讲被断崖式分手，然后没有矛盾，而且还要拉黑删除什么的这种，基本上都是属于被无缝衔接才会这样的。就据我所知，他现在没有新的对象，他就是情感一到一个就是一个特别激动的地方，他就变得特别极端。就他也没有说什么人打我或者怎么样，他就突然变一个人，他就觉得那我要变了，因为咱俩的关系变了那种。是这样子的啊。如果你这个事儿呢，然后你对于他就嘁哩喀喳把我删了，然后他就说有什么事儿你就联系我妈吧那种，就那意思。是这样子的啊。如果说呢，你对于就是说想要把这个男生往回盘一盘，有这种执念，你可以尝试。我建议你呢，可以去1v1，因为呢，你这个可能需要一段时间，就比如说隔一段时间给他写一个小作文，隔一段时间给他写一个小作文，然后基于你走过你们两个人一起去的地方，或者说看到了一个你们曾经有过的一个有过回忆的场景，或者你一个什么故事，然后引发到了你一个什么想法，就是时不时的给他发一些这样的东西，然后让他觉得我们就算是不能做恋人，也还是可以做朋友，看看通过一段时间的这个动作能不能给往回拽一拽。对，我能理解，但是我就是想说，别我找他话，他妈又参与到其中，这不重要啊。其实这个不重要，就针对我，因为他妈妈就说因为他妈又觉得好像我代替了他那种，就我什么也没做，就小姐，我就没有参与。小姐，这不重要，重要的是你的诉求，叫尽人事听天命，他妈参不参与都跟你没关系。你只能做你能做的。就我的态度是要特别，就是比如说我错了啊，什么坐低扶小那种，还是说就不提呀，就是普通重新建立联系的那种态度。建立联系，而且我刚刚跟你说了，你最好是1v1，因为这不需要认错，不需要认错，无非就是时不时的写一些能够让对方感受到一些关联性的小作文而已，他根本就不需要承认什么态度上什么认错这些东西根本就不存在的。我明白了，懂了。然后我就是考虑，就是怎么样才这个问题就跟之前那个没什么关系，就是我就是好奇，就是怎么在有时候比如说状态不好，比如说特别压力特别大的情况下，还能保持像你说比如说正向沟通，把就是自己需求都表达清楚，不要带情绪的那种，就比如说你之前举的例子，就说什么这么快就别回来那种话，就是我觉得人生中好像就很多人都这么沟通，我现在就形成就是这种习惯，但我也不想这么说话，但是有时候状态不好的情况下难免就是闭嘴，没有什么方法就是情绪上头的时候我不说话，我不是说情绪上头的时候我想着怎么沟通，不是的，是情绪上头的时候我立刻闭嘴，我情绪一上来我立刻我嘴巴就上拉链了，等我什么时候把这个事儿在我脑子里理顺了，我才会开口。在此之前我不会开口，我就是那一口气我必须给他把它咽下去。我之前我俩分手的那天，我就说我真的无法，我现在不能谈，因为我现在
情绪不好，然后咱们比如说晚上再谈，或者说明天再谈，然后他就说就一定要现在谈，一定要现在谈，一定要现在谈那种。然后我当时什么情绪的话都没说，因为我还有事要出去工作嘛。然后回来之后就我晚上回来下班之后他就跟我说要分手。然后我一般的处理方式就是我先不说，因为我觉得不能正常沟通的话，最好还是先别说出伤人的话那种。但是你从出去到回来，你并没有整理好你自己的语言呢，你在干嘛呢？你回去干嘛呢？下班回去我就觉得正好可以谈谈，我也冷静一些。但是那你整理的语言呢？那人家说分手，那你整理的语言呢？你的回应呢？喂，你的回应是什么呢？你整理了一天，你回去以后，你的回应是什么？我的回应就是说，咱们可以聊一下，就比如说现在你觉得有什么遇到什么问题什么的，可以聊一下，就是特别是比如说今天为什么你情绪不好啊一类的，我就想跟他先聊一下，先了解一下他现在难过的地方在哪儿。然后呢，他就选择不说。然后他什么都没有说，他就说我觉得咱们还是分手吧，就是那就是他的情绪化有问题，你不需要自责呀，你也不需要考虑自己的问题啊，你们两个人就走不到一块儿去嘛，他的情绪有问题，那他的问题啊。对，那肯定的，就是我现在不是有求于人吗？我已经告诉你操作方法了。就你的意思就是说，就不卑不亢就好了，也没有必要什么表现其他态度，就是来怎么跟他沟通就好，就正常普通的联系就好了。是的，不需要有什么非常低姿态，好吧？好。还有最后一个问题，不好意思，我们时间到了，你这个有点卡，我先把你这个挂了。你这个本来就很卡，我就不听你说了。你有什么问题，你下去1v1啊。你有什么问题，你下去1v1，你是很适合1v1的，因为你肯定组织不了那样的语言，你肯定组织不了那种时不时的发一段不卑不亢的小作文过去的这种能力，你可能不会太具备这样的能力。我就是说，我跟你们讲是这样，不是什么时候都是我们的问题，对吧？有的人他的性格就是这个样子的，有的人他性格就是这样，那你非要跟一个性格很极端或者是很奇怪的人去相处，那这个确实他也是相处不了啊。除非你对这个人当时有着巨大的诉求，你才能在那一瞬间立刻马上服软，对不对？你就是我怎么我都不能离开你。有些人是这样啊，有些女孩她是可以做得到啊。只要我现在还没有想离开你，我立刻马上服软，你让我干什么都可以，对吧？我一哭二闹三上吊，我怎么都可以，反正就是我不能让你走，对不对？有些女孩她能做得到啊，也是极致目标导向的女生，她也能做得到。就这样的，只有我想跟你掰的时候才能掰。如果我不想跟你掰的时候，我不管是纠缠、撒泼打滚、做小伏地，我是闹是哭是干嘛不重要。总而言之，就是在那一刻，我必须把这个局面搞回来。有啊，也有这样的女生啊。那你不能说啊，我又对他也很有想法，但这个男生呢，他本来他的性格就不好，他性格不好，我还指望着用一种什么样非常良性、非常友善、非常健康的沟通方式，那是沟通不了的，对吧？我也跟你们讲过了的，不是所有的事情都可以靠沟通解决，对不对？面对一些性格非常极端或者说非常目标导向的人，你这种靠沟通他就不能解决问题了，明白吗？沟通能解决的问题是这个问题本身就可以解决，我们沟通来提升它解决的效率，知道吧？而不是说一个压根儿别人就不想解决的问题，你也可以靠沟通解决吗？不行的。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个世界上要 police 干什么呢？对不对？要法官干什么呢？如果什么事情都可以靠沟通解决，是不是？在很多情况下面，其实大家都是抱着各自的目的和各自的执念在出招的。所以这种时候不是靠一个什么有理有据的良性沟通的，这种时候就需要去表现目标为导向的情绪，对吧？我撒泼打滚的闹啊干嘛的？因为我知道我跟你没法沟通，这个东西靠沟通解决不了，那么我要靠情绪压制，对不对？为什么有些老板会批某 A 员工啊？对不对？我跟你们讲过了的，所有的能够做大生意的老板，他其实都是可以控制自己的情绪的。可是为什么
很多的老板他不会去给你控制情绪，为什么他会搞得你非常之痛苦，对吧？为什么你会觉得你跟他沟通无效，沟通无果？因为这个时候情绪是他的策略，对吧？我跟大家说了的，我们的目标导向是用目标倒推我们当下要说出来的话，做出来的动作以及情绪表达，明白了吗？包括我们所谓的沟通，在这种时候其实是一样的。这个时候并不是我要去讲事实摆道理，而是我要知道我通过什么样的话术能达到我的目的，对不对？我通过表现什么样的情绪才能让你当下顺从，对吧？它是这么个概念嘛，它都是手段，都是策略，知道吧？哎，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你们看那个董明珠啊，董老板，你们有没有发现，其实他在很多时候他表现的状态是非常平和的。你们有看到过吗？其实他很多时候，他比如说跟他的朋友之间交流啊，对吧？或者是他就是有一些访谈呐，他的状态其实非常平和的，他的表情状态都很 OK。但是你们发现他在就是他的管理层面前，他在股东大会公司的人面前，他的状态给人的感觉是非常强势的。你们有没有发现？其实就是这样的，就是他根据不同的场景，其实是会做出不同的情绪表达的。然而他的情绪表达一定不是无缘无故的，他所有的情绪表达一定是跟他最后的那个目标做强挂钩的。他一定知道，在当下的那个时空范围内，如果他太软弱了，那么别人就会欺负他，别人就会挑战他，会挑战他的权威，挑战他的决策，对不对？他怎么才能让自己说一不二？怎么才能够让当下他说的那句话让在场所有的人不敢提出反对意见？那么他一定要展现出足够的强势，对吧？这个时候才能震慑到别人呢，别人就不会再提出什么反对意见了。但是当他在比如说在社会公众面前，对吧？在社交媒体上面，那么他就不一样了，因为他不需要，他一定是要展现他们企业的这种亲和度，对吧？产品的竞争力，对吧？老板的这种为大家为国也好，为民也好去思考的这种家国情怀，对吧？他一定是这种状态呀。那么这个时候他的表现一定不会是那种非常非常强势的，明白？就所有的大的老板他都是具备这种能力的。所以那么如果说你们能把这种状态实现到小我的情情爱爱上面，你就会发现这个时候你就降维了。就是在当下发生任何的冲突、矛盾、意见相左或者什么的时候，你首先想目的，对吧？想完目的以后，然后倒推自己当下需要说的语言以及做的情绪表达，而不是单纯的说我怎么把我这个事儿给他说明白。说明白不是重点，知道吗？而是怎么说才能跟我的目的强挂钩，这个才是重点。来，下一个来。Hello， 你好，说话。Hello， 听得见吗？听得到，你说。听得见吗？听得到，你说。是这样子的，我的基本。不行，你这个你是戴耳机了还是连蓝牙了？耳机。不要戴耳机，戴耳机我们听不清楚。稍等一下。你帮我把那个给我倒一杯，那个带塞子的那个给我倒一杯。
现在可以吗？哎，可以了，你说。是这样的，我是30，超一线城市。我和围城内2代结婚10年，一对好字，然后都已经上小学。丈夫是个2代，但自己没有什么实权，能力一般。我一直也没有出去工作，然后全职妈妈。丈夫对我还可以，他在家族里面上班，然后1周回来1个周末。我们经济来源大部分是来自婆家，然后大部分都是婆家支出，平时不给，是要申请去要的，都是1万2万这样按照实际支出的。然后我自己也没有存款。围城内呢，发现丈夫有过劈叉，然后我隐忍了。长时间呢就比较压抑，也比较空虚。前段时间我有了男嘉宾，然后接触频繁被发现。现在呢，围内就说要那个扯快乐证，我不同意。他说给我米或者房，因为这件事发生前，我提出说自己想要开个甜品店，婆家也同意，在筹备，所以在找门面。目前虽然提了扯快乐证，但政府还是围内的还是帮我推进开店的事情，然后还会给我米说让我去学手艺。然后事情发生后呢，男嘉宾也是一直在安慰我，但没有实际性的付出。男嘉宾据我了解是还是蛮有实力的，就是有几个小目标，然后财富比较自由。然后呢，我的问题是，我该不该离婚？这是第一个。不要违规。第二个是，我该不该那个扯快乐证？然后第二个呢是，即便我不扯快乐证，我在婆家可能就也是被看不起，或者是更加提防我。后面的日子可能更加压抑。然后3呢是，围内的说扯了快乐证会给我2000米。这个数字我应该接受吗？然后4，男嘉宾我要考虑吗？好，你这个女生啊，你的问题啊非常的具有代表性，知道吧？我好好的跟你说一下你这个 case。为什么我说非常具有代表性呢？你们就是属于典型的看不清自己的定位，看不清自己的位置，目标感、方向感太弱，所以导致自己所有的行为全部是情绪推导的，没有任何目标导向的行为在里边。你们就是典型的。你看啊，你本身当初你结这个婚，说白了就是看中你老公的光环了，因为他的付出很少的，包括你们在婚后，对吧？所有的米什么要找婆家打申请，你的日子也是过得这种紧紧巴巴的，对不对？选择这样的人进入这样的婚姻关系，本质上来讲其实就是为了让自己过上更好的更优渥的物质生活。如果说前面这个男的你搞不着，后面就要想办法从他爸妈那搞，这个就应该是你的行动路径，你所有的行动方针应该围绕着这个宗旨去进行。但是你没有，你在这个关系里因为受到了他的疏忽，受到了他的这个劈叉，完了以后你干嘛了？你情感转移了，然后你去在外面找男嘉宾了，在自己毫无筹码毫无条件的情况下面，然后做了最具风险性的这么一个动作，最后导致这个事儿败露了以后，你现在还在琢磨着说啊，这个男嘉宾怎么样。说白了，你还没看明白，人家这个男嘉宾就跟你当初看你现在这个老公是一样的，都是给你秀羽毛秀光环的，没有任何的实质性的东西。所以说你现在是这样子的，我认为啊，你这个快乐证能不能扯？可以扯。为什么呢？因为这个2000个 W 啊，以你的这种智慧和这种目标感啊，在你未来的生活当中，如果想靠你一点一滴的去搞，是搞不到的。这2000个 W 与你的段位来说，其实已经是一个最高金额的数字了。我是建议你去接受，建议你接受这个数字。你接受这个数字，把它锁死，然后你未来再想着怎么去跟你这个现任搞关，这个老公，我说的是你老公啊，再想着跟你这个老公搞关系，用小孩啊，用什么这个那个，再想着去跟他搞关系，再跟他去拉扯，看能不能再拉扯更多的出来。这个是我对你的建议。外面这个男嘉宾完全根本就是派不上用场的，
什么到了这种节骨眼上了，什么安慰你没有任何实施行动，这个就是本质啊。语言是目的，行为是态度，他的行为很清晰。我跟你两个人谈没有漫无目的的这个谈情说爱可以，但是你想让我拿出什么实打实的东西，不好意思，我没有这个想法，我没有这个打算。这个就是他的表达。所以我对你的建议就是先拿2000落袋为安，然后在后面再去调整你自己的段位，再去跟你这个老公或者跟你这个原有的这个婆家去搞关系。那他现在是说小孩是抚养权归他们，然后呢在我这边养着，然后呢平常呢就是说给小孩的赡养费，那么在这个赡养费的这个上面，我应该是要怎么样去那个去说比较好？可以聊啊，当然可以聊啊。你听我讲啊，其实他们这种方式对于你来说是最有利的。如果说孩子是判给他，但实际上由你来抚养，其实你在后面抚养孩子的过程当中，你是有很多开口的机会的。而且孩子如果跟在你身边，如果说他们有的时候又想见也不是天天能见得到或者怎么样的话，其实你在这个中间是有很多故事可以讲的。因为有很多很多的女生，她很厉害的，她手腕比较厉害的就是这样的，她明明答应了跟这个男的扯快乐证，把这个米要过来了，明明说好了后面我们就两清了，但是实际上她并不会，她后面会想尽一切办法的再去找她这个前夫的麻烦，找他帮这个忙啊，帮那个忙啊，给小孩搞这个东西啊，搞那个东西啊，在这个里面去动脑子。你现在这个就是抚养费的问题，我觉得能谈多少是多少，不要强求，主要还是把前面那个2000给落实掉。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是要一个房，然后叫他现金给我少一点，还是说就要死就2000？我跟你讲，最好是都要。为什么呢？因为现阶段啊，但是我跟你讲，谈的态度很重要，知道吧？谈的态度非常的重要，就是你要呢，肯定是想办法都要，我们肯定是口要往大了开，因为你要给别人讨价还价的空间嘛，对不对？所以你是什么房子我也要，为什么？我跟孩子不能没有地方住，我们总不能在租的房子里面住，对吧？这个现在你是个儿子吗？一个好字。OK， 是2个孩子都让你管着吗？对。那对呀，你说2个孩子，你说他们都是从小到大生活的比较富裕的，对吧？我不可能说去降低他们的生活水平，那我带着他们阿姨的费用、上学的费用，对吧？家里方方面面的，肯定方方面面的费用都得到位，要不然的话，孩子跟着我肯定会受苦，我肯定是希望他们能够过得好，房子肯定不能是租的，对不对？房子得是我自己的。然后呢，那个2000个 W， 我觉得这个米给到我是底线，为什么呢？因为很简单，你说我们2个人分开了，让你未来不再婚，这个是不现实的。你这种条件在外面，对吧？你不管你结不结婚，你不可能以后没有别的孩子。你说，所以说这2000个 W， 我认为是我能够给我的孩子争取到的最大保障。这个米给到我也不会乱花，因为我每个月肯定是指着你的抚养费去花。我说我不可能去把你这个米给花掉，这个米我肯定是把它存好的，只有未来到了大的地方的时候，我才会拿出来用，而且我这个米肯定是用在孩子身上。你得像这么聊，态度一定要摆正。那现在是问题是他们是有负债的，负债而且还比较高，然后这些问题根本不用你考虑，你听我说，就得让他自己想办法，知道吧？就得让他自己想办法，而且你甚至于可以把这个都当成你的论点去输出，就是说你因为现在本来就是有负债，现在很多经济大环境也不好，对不对？现在我们一分开了以后，你还有可能去，你做生意呢是什么行情我们不知道，当然我是希望你好呀，对吧？如果你做得好，我当然相信以你的人品，你肯定会给我的孩子更多。但是我不能够说我100%的确认这件事情，对不对？现在本来你们就是一个有负债的状态，我觉得你把现在能给我孩子的保障先给我，未来如果说你有什么困难或者干嘛，起码我也不至于一点动弹的空间都没有，对吧？甚至于我也有可能，虽然说我说这个话可能有一点自视过高了，你说，但是我想的就是我把这个2000个 W 我肯定是锁好，万一以后有什么问题，如果你能让我帮得上的地方，我肯定也能帮你，对吧？毕竟这件事情现在是我有错嘛，对不对？但
他现在的这个2000，他是想要卖掉我们现在的房子才能给到我这个2000，他是这样的意思。你别管他是怎么弄，总而言之，我告诉你，房子要一套2000个现米，这是你去跟他谈的，你的开价，明白吗？好的，好的，谢谢曲曲。你有需要下去1v1了，好，拜拜，拜拜。我给大家讲过，我们说什么大于什么大于什么，什么大于什么大于什么。你们有没有发现，只要是非常有米的人的情感问题，我在聊这种问题的时候，我是非常强的输出。但是呢，如果是很下沉的问题，真的会把我问懵掉。你没有发现吗？其实真的每一个人呢，他的专业领域是不一样的，就是术业有专攻，知道吧？所以为什么我们说800连个麦，你们首先衡量一下自己的这个人呐，关系他值不值？不是说我怎么看不起，而是说我认为你们花了这个米上来，我希望我给到你们的输出是极为有价值的，明白吗？而不是说我都还要动个脑子想一下，哎呀，这个事咋搞啊？这个婆媳关系咋弄啊？这男的1个月挣8000，我怎么能让他上交？就是如果我听到这样的问题的时候，我脑子里得过半天，我还要重新再去换位思考，我没有这个位置，我换不过去，明白吗？但是如果你们本身是在这个层面上的，我脑子就很清楚，我完全1秒钟都不用思考，我就知道这个事儿1、2、3、4、5是怎么回事。那你们是不是这个米就花的价值最大化，对吧？对的，时机大于态度大于话术，明白吧？你们有的时候虽然说你们没有办法像我这样把这个话术盘的这么明白，对吧？但是态度一定要给它拿捏住了，在一个正确的时机之下，态度一定要给它拿捏住了，明白吗？做错事情的人千万不要这个时候还气焰很嚣张啊，或者干嘛的，你这样会引发对方的这种逆反情绪。这种时候你就是充分示弱，知道吧？然后充分的卖惨，对不对？充分的不舍，然后在这个时候提出自己非常合理的1、2、3、4、5的诉求。你的话术也许不一定把它能安排的那么明明白白，但是你在态度上让那个对方觉得很舒服，对不对？还有这个，还有课代表的啊，2个，对，我有过2个大于公式，对不对？一个是时机大于态度大于话术，还有一个是做让自己进步的事情大于休息，休息大于做让自己开心的事情，消耗的事情不要做，对吧？我们有2个大于的公式，是不是？这个我跟你们说，开口啊一定要往大了开，明白吗？一定要往大了开，因为你要给别人一个讨价还价的空间，就是在关键性节点的谈判的时候，关键性节点谈判啊，当然你们这个必须得是有情感经历啊、情感基础啊，共同的走过的一些路啊，对吧？或者是共同的资产的嫁接啊，或者是有孩子啊，一定要有一些强捆绑在前面啊。那么你们在开口的时候就可以往大了开，知道吧？往大了开，但是我的态度做到很低，明白吧？我口是往大了开的，但是呢，我的姿态放得非常的低，但是我口要咬死，然后给你一定的讨价还价的空间，这样的话你们才能够最后把自己的价值最大化。我再多提醒一句啊，刚刚这个女生，你千万不要犯傻，跟外面那个大佬1、2、3、4、5的不要犯傻，知道吗？这男的他本身就是觉得可以白嫖你的，所以他才跟你有的这个关系。你如果真的把这个2000个 W 拿到手了，我建议你锁死啊！我现在给到你的最有价值的一个建议，一定要锁死。以你们的这个脑子，到时候别被别人忽悠着去投米或者干嘛的。现在手上能够拿出2000个 W 的流动资金的人并不多，明白吗？不要看的很多人好像做生意做的天大个生意，手上拿不出什么现金流的啊！一定要锁死。万一到时候你们恋爱脑还在恋爱脑，什么我要不要跟这个大佬这个那个，他有个屁呀！你跟他这个那个，他给你啥？你跟他这个那个，到时候啥也不给你，还把你手上的米诓过去了，跟他一起去做生意做买卖，你就见鬼了，明白吗？一旦这个米变成了公司运转的米，他把这个公司做亏了，你把他一点办法都没有的啊！来下一个来。
Hello， 你好。Hello， 你好。Hello， 曲曲，哎，你好，你说，曲曲，最近看你的内容和课后就觉得挺救赎和觉醒的吧。我的基本盘是这样啊，就是29岁，然后在上海的一个留学生，然后家里是2线城市中产以上吧，然后颜值大概7，打扮下的话大概是8，但最近遇到挺大的就是生活瓶颈啊，然后加上年龄就挺焦虑的嘛。我的问题是这样，就是因为我这几个月同时面临就是失业和失恋，我应该是一直对恋爱有些不切实际的追求吧，也不会经营包装自己和把握机会，所以就有点恋爱脑，然后也没什么经验，也不会把握，就一直挺内耗的。然后包括上段关系就也谈了个稀巴烂，然后另外这几年就是自己事业也没搞到很多米，然后目前工作难找嘛，然后也需要靠父母的一些补贴，所以挺迷茫的，也对自己比较失望，就想曲曲帮忙分析一下我这个基本情况，接下来怎么规划会比较好。你刚说你多大？29， 93年的。29。你的家庭总资产是多少？家庭大概就个100个 W 这种吧。你这种资产情况，你还出去留学了的？对的。我父母还是挺支持我的。不是，你的家庭总资产100多个 W。我自己感觉了解下来是这个样子，因为我爸妈也不太跟我聊这些。不是，你们家的房子值多少米啊？房子那肯定是有个几百大。对啊，我说的是家庭总资产，不是你的现米。现米的话，应该如果总共加起来的话，我觉得不到1000吧。那么你现在每个月是没有收入的状态吗？我现在就是处于待业的一个状态。你父母每个月给你补贴多少？你父母每个月给你补贴多少？补贴也不是很多，就现在每个月基本上生活费有2-3个 W， 然后2-3个 W 的生活费都是父母给你的。差不多，就是上一份工作其实留下了一部分存款，但是我觉得还是不太够支撑我自己的一个生活吧。你上一份工作是为什么没做了？上一份工作我感觉是人际这一块处理的不是很好，然后工作上也遇到了不少那种就是踩人的这种同事，所以当时包括跟上一家公司签的合同其实也就是1年，所以差不多合同终止就结束了，然后当时公司也转型嘛，然后就也类似于是个裁员这样的一个情况。你上一份工作的收入是多少？上一份的话我大概税前的话每个月是有3个 W， 然后大概1年的话可能就是20-30个吧。那么你现在已经待业多长时间了？我待业大概2个月。2个月也时间不是很长啊。那你现在是已经就是去面试了几家公司了？我现在面试了其实挺多家了，然后之前的话就是收到的也都是一些大公司的这个就是面试机会吧，但是感觉就是白忙活一场，就是感觉大环境确实不好嘛，所以我现在也没有要求那么高了，就是基本上其实包括我父母对我的期待，也就是你大概有个1个 W 2个 W 就差不多了，然后反正家里也可以给你提供嘛，那所以我其实这块压力倒不是那么大，所以其实我目前就是面临2个选择，我要么就是肯定我自己觉得还是先以找到工作为主嘛，那这样的话自己至少能够先经济独立，就不靠父母那么多了。然后另外一个的话，我家里其实也给到我一个 offer， 就是说你如果说比如想去读 MBA 也可以。对，类似于这样的，就是可能对，然后家里的话反正也是可能会支出一部分，但是他们也希望我能拿到奖学金，但是我觉得以我的能力有点够悬。我对你的建议啊，你最好不要去读什么 MBA， 知道吧？这是一种逃避的出口，这不是对于你来说是逃避的出口，不是进步的出口。你现在前面去面试了那么多家公司，你自己给自己开出来的薪资标准是多少？我之前其实是可能比较理想嘛，我就觉得好不容易有这样的一个工资基础的话，我觉得至少能够有一个比如说30%到40%的涨幅。但是呢，就是可能面试了几家以后，我就发现好像也
不是那么容易，所以我现在就觉得说能够维持之前的一个基础就行了，但是工作也不要那么累，不要那么卷，给自己太大压力就行。那么我跟你讲啊，现在的你呢是有点缺乏自我认知。我告诉你啊，一个月薪3万的工作一定是很卷的，而且一定是很累的，很辛苦的，竞争非常激烈的。如果你没有一个比较高的水准，你是拿不到3万一个月的工作的。你可能能短期的可能能忽悠一下，但是可能时间一到就结束了，或者说行情一不好就结束了。其实你被之前那家公司裁员裁掉，也就意味着你在职场上目前可能还不具备拿这个月薪的水平。首先你要把你的自我定位首先要搞清楚。如果说你现在觉得我现在首先是要先找一份工作，那么我觉得你首先是要进到一个你感兴趣的行业，或者说你认为有前景的、有上升通道的行业，然后你在这里边你去要求一个比较低的薪资水准，比如说1个 W 或者 1.5 个 W， 你用一个比较低的薪资水准，你先把自己弄进去，你要看看自己能不能在这个地方创造价值，然后再去涨，或者说你能不能在这里面学到东西，起码来讲你这个时间没有被浪费。是的，我觉得慢慢来会比较好一点。工作是双向选择，知道吧？工作是双向选择。我跟你讲啊，就是我跟你说，在职场，你是在超一线吗？对的，我在上海。我跟你说，超一线城市其实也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容易找工作。为什么呢？因为超一线城市的生活压力是很大的，人才的竞争是非常激烈的。3个 W 的月薪一定是很有职场经验的人，很有能力的人，你有什么独到的资源和能力的人，他才能够拿到这个月薪的。否则的话，你是不可能拿到这个月薪的。任何一个公司不会无缘无故的去承担一个这种成本的员工。没错，我当时领导也跟我说了这些。对。所以你需要调整预期，而且我跟你讲，很多时候的迷茫就是这样的。你看啊，你说我要找个3万的工作，然后呢，我就觉得轻松一点，这个一点那个一点。3万的工作没有轻松的，3000的工作可能有。了解，没问题。那我大概知道了，反正就是先降低自己的预期嘛，对吧？先进去，然后稳定再说。对的，首先是，而且你自己不能够缺乏奋斗意识，因为你在任何一个私人企业里边，或者一个大企业里边，人家要的一定是能够为这个企业创造效益的人。我们不在乎多花米，明白吗？我会花很多很多的米，但是我要找一个很值的人，对不对？对，我现在就是有点，我迷茫的点就是在于，其实我上一份工作还是挺努力的，就是本来加班就是常态嘛，对吧？然后通常都加班到我跟你讲，不在于加班，而在于价值。你可以，就是说，我跟你讲，我刚刚不是打个比方，有些公司他做业务的人呐，他非常牛掰的，他可以不去公司的，你知道吗？是的，加班不是重点，那个叫做伪装勤劳，有的时候。知道吧？除非你是在国企里边，那没办法嘛，对不对？但是你在私企里边，一定是因为你创造的价值，你做出来的东西，说白了，我这个东西就是非常牛掰，我就往你脸上一扔，我人都可以走，因为老板他要的是价值。明白。所以我其实也就是可以先更多去提升自己嘛，对吧？提升自己一定是是做你自己喜欢的赛道，想要做的事情里面，然后先用一个比较低的收入门槛先进去，然后想办法创造价值，然后再去提高收入。不要好高骛远，也不要想象，你真的不能够说去靠想象的。你觉得大家拿3万很容易吗？现在都什么行情啊，对不对？明白。好的，没问题。然后我的第二个问题主要是情感这块，就是我是肯定想尽快进这个婚恋关系嘛，然后因为我的外形和这个原生家庭都还算不错吧，然后身边会有优质的男生，应该也一直有机会，比如像二代啊这种，我感觉我不是完全不会聊男生，但是我好像容易自卑，然后会有这种不配的感，就缺乏一些魄力吧。然后你先把工作找到好不好？你有收入了，来1v1行不行？有现金流了，过来1v1，找到男嘉宾了你就过来，好不好？
好的，所以现在最主要的还是你们工作都没有，你在上海鬼要你呀！别人一听你身家没有1个亿往上，理都不带搭理你的，是不是这个道理？好的，明白，好不好？好，就这样。反正就是先去把工作这一块弄好。对的，好的，谢谢诗诗，拜拜。上海这种城市，谁能够接受找个完全吃自己的饼的，自己一点不创造饼的？有几个有几个？上海这种城市，你们想一想，上海这种城市，他1个月得花多少？对不对？为什么越是发达的城市，它就越是流行 AA 呢？就这个道理啊，对不对？越是发达的城市，它就越是流行 AA， 因为大家压力太大了，尤其是80%都是外地的，那外地的过来一租房子，那个叫什么，收入一半没了，是不是？他还拿钱出来跟你2个人吃饭，对吧？喝快乐水儿，跟2个玩儿，你们想想看，是不是这个道理？你自己首先要把自己的生活，你起码要保证自己的这个自给自足的一个状态，对不对？你不能跟人家说，我30岁了，但是我还在花家里的，那人家就要问问你家里什么水平，对不对？你家里又不是个过亿的水平，大家听你花家里的，他心想你们家的那点资产还不够在上海买套房，他是不是这么想问题？一定要把自己先搞明白先把自己搞清楚。我是这样子的，我给大家说我这个人呢，就是我有过很多短暂的职场经历，但是我呢，就是那种非常非常不在乎别人给我多少米的人，我非常不在乎，因为我一直都是一个业务口的，人，就是我认为你的那点工资是无论如何养不起我的。所以说我一定要创造足够的效益，足够的价值。我认为只有这样，我得到的这个利润才能够支撑我的生活。我根本就不在乎别人给我的底薪是多少，我从来就这样的。当然了，我也不是说站着说话不腰疼，每一个人的情况不一样，对吧？有的人，那么你们可能本身会的东西，它就是一个比较基础的一个工种，不是那么的活络，不是那么的活泛，对吧？不是那种业务口的，可是你觉得你的性格也不是做业务口的人，那么我告诉大家我的建议是什么？你比如说像我们小助理小助理也不是做业务口的人，但是小助理现在的收入很高，小助理现在收入非常高。当然这个里面离不开有我这么个老板我这个老板首先是先决条件但就算是没有我这样的老板，我想告诉大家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像他也不是一个能做业务的人，他也不是一个非常善于跟别人去打交道对吧？搞这些的。但是呢，有一点很重要，就是你要把你自己当下的这个工作哪怕你做的这个工作就是一板一眼的工作，你能不能把这个工作做到不出错？你能不能把你的工作的效率提升到极致？这个因为我是站在老板的角度上在跟你们讲这个话，这个其实就是老板会非常思考的一个问题，因为就是老板一定会非常讨厌一个什么事儿呢？就是叫做低级错误。如果说你本身你拿着一份工资，完了以后你干的这个活吧，它是一个可替代性比较高的工种，可替代性比较高的工种上面你老犯错，他就会想把你这个人换掉，明白吗？你们想想看就对很多老板，你看他们用秘书用顺手了，对不对？为什么他们用那个秘书用的就不换了？甚至于你像这个老任同志是吧？今的秘书动不动就成太太了，为啥？他虽然他做的这些事儿吧，都是一些好像可替代性比较强的工种，对不对？可能每天帮你买杯咖啡，是吧？帮你整理一下文件，给你文件贴个标签把文档给你标注一下，看起来好像都是做的一些大家都会做的事儿，但是在这个里边的细节，你能不能把老板给你安排过1次的事件，那么你能把它落实到位，未来的10次、100次，你不需要再开口问，对不对？你能够把所有的这些可重复的这种工种把它做到不出错。我一旦换一个人，他就容易出错，对不对？
对？我今天我喝这杯咖啡，这个咖啡是多少度的？这个咖啡谁都会买，但是我喜欢什么味道的，我喜欢什么度数的，这就是细节。这个文件呢，谁都会整理，但是如果我说我要什么什么文件，你能不能第一时间就给我找到？这个就是细节，对不对？所以说你们在做工作的时候是这样的，要不然你就是能够在业务口给这家公司创造极佳的价值，要不然你就是在你自己的这个每天日复一日的一板一眼的工作的过程当中啊，找到你工作当中的细节和规律，然后提升自己的效率且不出错。那么你在这个公司一样的会变得无可替代。为什么我说有些人他叫做假装勤奋呢？他熬那个加班时长，知道吧？他其实呢很多事他还是做得很粗略，他还是没动脑子，他还是在出错，还是在不停的打回来改。而且你那个事情在老板的眼里看起来，他不认为你这是一个应该出错的问题，那么这个时候你这个价值的缺陷它就产生了，立刻就让别人怀疑你的价值，对不对？所以你们在做你们自己手头上的事儿的时候，一定想一想我今天跟大家讲的，如果我做的这件事是一个可替代性很强的工作，我能不能做到不让别人挑我的刺儿，不让别人打回来重稿，我起码能够把在我的智力范围内能够检查到的东西，能够完善到的东西都给它完善掉，对吧？这个就是你对于企业创造的绝对价值。所有的私企老板都是一模一样的，都是这样子的。任何一个老板他都不希望自己口袋里的米流失给任何一个无用的员工，明白吗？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体制内其实是一样的，我跟你们讲，你们把我刚才这个逻辑啊，如果能够用到你们的直属领导身上，你不要把它理解成是拍马屁，你一定要把它理解成这个就是你的工作内容。你的心态不正，你做出来的动作一定变形。Hello， 你好。Hello， 是我是吗？哎，对的，你说，OK， 好，那个曲曲，我之前跟你连过的，我就是那个38岁，然后就是持有快乐证，6年带娃在香港，然后之前的是某业内名人，然后身价大概有半个小目标的这个，然后那个上次那个那个律师那个，就是我基本上已经大伙儿达成共识了，就是觉得都不是一个长择的对象。那所以今天其实我是想跟你聊一下我未来人生的一个选择，就是我是19年当时来的香港嘛，然后就之后反正因为社会运动啊，然后在疫情的话，因为我原来从事的职业其实跟你很像，也是这种表演艺术，那所以基本上我们这个行业基本上就彻底的被打击的爬不起来。所以然后包括我在香港也一直觉得这边的怎么说呢，一个社会层级，就是他总是感觉像有一个就是看不见的一个手，就总感觉你升到了一定的程度就升不上去了。那所以我现在其实又面临着另外一个机会呢，是可以去新加坡发展。新加坡这边呢有一个工作也给了我，已经办了身份，就是可以办这个先是工作签证，然后在那边待了2年之后就可以申请新加坡的这个永居。对，但是呢就是说面临的其实是差不多几乎是要换一个赛道，一个是换一个赛道，另外一个呢就是说一个就是换另外一个赛道之后还要等于说带着孩子又去一个新的地方嘛，等于说是人生地不熟，又重新开始。所以我就是在问您，就我现在毕竟也是38岁了，然后孩子现在也处在一个比较皮的一个时候，8岁那么呢我现在等于说也并不是那种就是说
等于说非常贫困吧。当然就是肯定不会大富大贵，我平时生活也比较节俭。但是呢，我对事业还是有一点小要求，但是现在就是处在一个非常迷茫的一个状态。就我感觉就是说，好像就是，感情上面反正我也已经没有什么奢望了，估计也找不到什么特别理想的了，就走到哪儿算哪儿。那现在就是说是留在香港呢，还是再去新加坡打拼？你觉得？如果我是你，我一定1秒钟都不犹豫去新加坡。其实我们思考问题的方式啊，非常的简单，就是什么呢？我认为人活一生，体验很重要。就是我去，首先第一，我去的这个地方，我是在向上走，我并不是在向下走，对吧？从这个城市的竞争力跟环境上来说，我不说向上走，起码我是平移吧。但是我到任何一个新的地方，首先我也是因为有机会我才去的，对不对？我并不是在摸虾，我并不是去了以后饭都吃不起吧。我在一个新的环境里边，我就会有新的灵感，我就会有新的圈子，我对于人生，我对于所有的业务，我会有新的思考。这个于我而言就是一种莫大的财富。你刚刚说你为什么现在会迷茫了，其实还不是因为你要不就是停滞不前了，要不就是走下坡路了嘛，对吧？迷茫的来源呢？如果你现在如日中天，你会迷茫吗？对吧？我现在在这个地方，我就是一潭死水，我已经一眼能看到头的东西，我不如去搏一个50%的机会。而且对于你的小孩来说，如果说去那边，他还会有接洽一些更多的西方的一些认知，对吧？他会有一个更好的融合，交到更多的朋友，对他来说也是一种很好的生命体验。我认为一点问题都没有。OK， 其实我觉得我也是，可能是这4年在香港磨的，可能对自己有一些没有自信，所以我跟你们说啊，很多时候啊，你们的生活就是走到了一个这个死循环闭环里头的时候，我说生活如果说你想解决迷茫，有的时候是你要先撕开一个口子，撕这个口子这个过程啊，会让你觉得有阵痛，但是呢，你一旦开了，你走出去，完全就是另外一片天地的东西。如果说你一直不敢于去撕开这个口子的话，其实你就在这个闭环里头，那么你每天其实重复的都是一样的路，一样的故事，一样的心境。对，没错。包括现在就是香港整个的这个大环境也非常不好，就几乎就是存量市场都无法消化，就更其实我跟你说啊，我在这个点上我是这么认为的啊，我们一定要客观的、理性的把自己摘出来去看待所有的问题。比如说你刚刚说的这个话，我认为任何时候其实市场没有所谓的好与不好，任何时候完全是看你在做什么，或者说你处在什么样的阶段上。其实可能现在在新加坡的人他也有觉得好与不好的，我不能够觉得说我今天从香港这个瓶子进到新加坡这个瓶子，它就一定是进了一个更高的更大的瓶子，其实不是的，而是我在学习，我在扩容，就是这个思想啊，我觉得你得放对频道。因为很多时候我们是在抱怨大环境的不好，实则是让我们没有办法看到自己的短板与缺陷。但是其实短板与缺陷是每个人都有的，它也不重要，明白吗？更重要的是，就算有短板有缺陷，我还能不能发现新的机会，发现新的可能性？我有些短板跟缺陷不一定要补的，我是可以放着的。是，说的很有道理。你马上解决迷茫，因为你去了以后，所有的东西都会让你忙碌起来，对不对？我的房子加装修、家具、小孩上学、交朋友，干嘛？你所有的东西马上会忙碌起来，一忙碌立刻就不迷茫了。对，你说的特别对。对，我在香港真的是要闷出这个抑郁症来了，因为就感觉就是对呀，突破不了这个瓶颈。对，原地踏步了。对。还有就是，那你觉得像对于我，比如说在个人情感方面的话，就基本上就随缘吧，是吧？就是不要太有再有什么执念。我跟你说，很多时候啊，我们的心目当中讲的是什么呢？讲的叫信念感、方向感。我所有的动作讲的叫顺势而为。我不是躺平式的随缘，我不是随遇而安的随缘，我是抱着这样的信念感跟方向感，然后再瞅机会，无论是工作，
还是男人都是一样的，我的心在那个地方挂着呢，只是说我们不会在动作上体现的急功近利，但是因为我的脑子挂在那个上面，对吧？我就给你打个很简单的比方，你就懂了。比如说我今天是做某保某险业务的，那么不是说我拼命的出去跑业务，而是我不停的社交，不停的认识人，不停的跟别人聊天的过程当中，我心里是不是抱着我是做这个的啊，我时不时的要插入我是做这个的啊，我得让别人知道。但是因为什么？是因为我的信念感在这儿，我内心的目标感在这儿，所以我在每一个动作当中无时无刻的不再体现着我在干什么。所以你说的什么择不择偶，我对你们的建议就是什么呢？我们都是有一定基础的女性，不是啥也没有的，不是那个光脚的，不是这个我有了上顿没下顿的，对吧？我是完完全全有这种松弛的这种基础跟能力的。那么我要干嘛？我就是把目标放在那以后，我该干嘛，对不对？我该喝茶喝茶，该吃饭吃饭，该交友交友，该上课上课，该工作工作。但是我每时每刻无时无刻我脑子里都挂着这个事儿呢。对，你说的对，我确实是要学会就是活出松弛感，因为可能也是从小成长的经历啊，就是总是活的像个怎么说呢，就是活得非常的没有安全感，然后手特别紧的那种。松一点。我任何时候我跟你讲，达到目标啊，它是时间问题。达到目标是时间问题，你们一定要用这句话给自己做松绑，知道吗？就是说，只要我的方向、信念、目标锁死，那么我最终触达这个位置啊，它是个时间问题，或者说它是一个距离的长短问题。我触达我最理想的那个目标，可能需要1000步，但是呢，我的顺势而为，我的信念感会推着我往前走，也许我能走到800步，也很好啊。你们呢，总是在一个现阶段的状态里，总想着我要1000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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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你没有办法，你永远没有办法从0到1000步。你任何时候一定是走1步2步3步4步5步，对吧？慢慢的到1000步。而且赚钱它也不是今天赚1块，明天赚2块，后天赚3块，你也是赚过大钱的人，对吧？赚钱是一阵风，对不对？你说特别对。对呀，所以其实更多的时候我们是在瞄准，而不是在射击，对不对？是，没错，就是在等。对呀，对呀，只要我的脑子挂在这儿了，我任何时候其实我是在瞄，我瞄到机会出现，夸他我一击击中，这个就对了，这个才是赚大钱的人呐，对吧？是没错。OK， 最后问一个很快的一个问题，因为也讲的比较具体了，就是如果你是我的话，就比如说在找房子的方面哈，就是你会找，比如说是市中心的、贵的、豪的。我就是想听。好吧。好，谢谢。好，就这样啊，拜拜。拜拜。市中心的、贵的、豪的。我跟你们说，身体不松弛，精神松弛不了。对不对？你每天住的那个位子啊，离你上班的地方2小时，你怎么松弛？对不对？我10点钟上班，我住那个公司旁边的，我上班10分钟，但是他住郊区的，他上班要2小时。我是不是首先起床，我比别人少睡，我得少睡2个小时？我怎么松弛？对吧？我每天在公司里面憧憬着理想愿景，对吧？我人生目标，哎呀美好。我一回家，靠，看到一只老鼠，怎么松弛？对不对？那个家徒四壁呀，那个墙上的那个油漆在往下掉，我怎么构思？我怎么相信我能拥有美好的未来啊？我的信念感用什么支撑啊？对不对？所以说为什么你们看，我说为什么我在武汉我不待了，我来上海，因为环境约束人，明白吗？自律是非常扯淡的一件事儿，能够拥有绝对的自律的，无论他处在什么样的环境，都能两耳不闻窗外事，完全做自己的，这样的人是神，懂不懂？我们这个世界上啊，95%以上的人，99.9%的人都是人，
都是普通人，对吗？普通人是没有办法完成绝对自律的。绝对自律里面包括我的信念感，我怎么能够把方向感一直锁死？我怎么能够让自己不躺平？我怎么能够让自己不安于现状，不安于一点小小的收获？就是因为我需要这个环境给到我压力，这个环境逼得我，让我不得不进步，不得不前进，不得不保持一个积极向上的状态，对吧？所以很多时候你看，我们不敢突破舒适圈，但实际上这个舒适圈就是你一生当中最大的一个屏障，它让你没有办法达成你的目标。因为这个舒适圈它不断在摧毁你的信念感，对不对？每天哎呀，七大姑八大姨啊，催婚呐，催生啊，这个那个啊，我想的我要当曲曲，我要成为曲曲，我今天看完视频我要成为曲曲，完了一回去，我妈，你怎么还不结婚呢？你在干什么？你快点出去跟我对不？你那个信念感是不是就被摧毁了？对不对？这个是最实在的，对吧？包括你看我对我们团队就是这样，你知道吗？我们团队里边的人几乎在我们团队的人，他们的信仰度啊，他们的热忱啊都非常的高。为什么？信念感是其中一个方面，对吧？能量磁场很重要，但是我用什么样的方式让大家相信我们的信仰，让大家相信我说的事情我一定能带你们达成，是因为收入，明白吗？是因为给到大家实实在在的对于生活的改变。我穿的衣服变好了，我那个衣服有刺刺的不舒服，我现在穿的衣服舒服了。我吃的饭变好了，我原来吃的那个油没有现在这么好，我现在吃橄榄油了，对不对？我背的包变好了，这些都叫环境约束人，环境改变人，环境重塑了你的信念感。所以你们不要，就有的时候啊，人呐，不要太相信自己的那点自律，是不是？人都是血肉之躯，血肉之躯都有人性的弱点。我们要明确自己人性的弱点，不光是看别人人性的弱点，我们也要认清自己，我们也就是个人，我们也就是个普通人，对吧？我们也需要很多很多的东西去激励自己，不停的上进，不停的努力，对不对？这个才是现实啊。我挣大米，我告诉你们，我挣大米就是我刚刚跟这个姑娘说的那个叫时间问题。事实上我没有就是说就脱贫了之后啊，脱贫了以后我没有那么的仓促过，我真的没有那么的仓促过，因为我已经把这个道理悟到了，就是着急是着急不来结果的，着急只会出乱子。大钱也不是在日复一日的这个一点一点的卖白菜的过程当中实现的，所有的大的结果它一定是厚积薄发，对不对？所以刚刚我讲的这句话，我觉得大家就可以记下来，对吧？我们一定是生命的80%的时间都在瞄准，而不是在射击，这样的话你们就松弛下来了，对吧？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二、周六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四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又回复你们。瞄准就是我说的信念感、目标感。我告诉你们，我就是一个走到哪里。我没有赚到现在这么多时候，对吧？我就是走到哪里都想怎么搞米的一个人。我走到任何的圈子，我都在想谁是这个圈子里最牛掰的，我就去链接。那是因为我的目标，我要成为一个非常牛掰的人。我的目标在这儿，所以我人生当中但凡在睡觉，除了睡觉以外的时间，我的脑子里都在想这件事儿。只是我动作我不着急忙慌而已，但是我的脑子是从来没有宕机过的，知道吧？我不停的在找机会。来下一个，
想看我穿新衣服？好，再买，只能宠着，咋办呢？这我就是你们的线上芭比娃娃是吧？每天。Hello， 你好。Hello， 你好，我听不到哦。宝宝们，我再讲个题外话，我真的发现我喝点快乐水，我马上我就激动了，你们知道吗？哎呀，我以后要早点开始喝，喝咖啡已经不顶用了，现在真的。我跟你们说啊，你们知道吗？我的想法是什么？我认为一个女性如果要走到这个世界上很高的位置，她在这个世界上从事着很重要的工作，很有话语权的岗位，拿到很高的收入，我认为一个真正的女性不应该是男性化的。在我的骨子里，你们知道为什么你看我就喜欢打扮成这样，我无论任何人怎么说我，对吧？我在镜头前，我永远给你们展现的是不是一个非常十足的女性形象。我不会把自己打扮成一个男人，为了拉拢女性群体，为了向女性群体去示好，把自己打扮成一个很中性或者很男性的角色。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在我的心里，我认为一个女性真正的强大，她不是模仿男人，不是的。有一天你们成为了非常牛掰的律师，非常牛掰的医生，如果这个世界上大部分的女性她都能够在这个世界上获得绝对话语权的时候，我希望大家想穿什么穿什么。我要穿低胸我就穿低胸，我要穿露背我就穿露背，我要穿高跟鞋我就穿高跟鞋，我要涂大红唇我就涂大红唇。谁说我要站在那个所谓的正式的位置上，我就一定要穿得很正式很西装革履的，把自己搞得很中性的那个状态才能体现我的专业度呢？我不这么认为。这个就是我内心的想法，我认为这个才是真正的所谓，不是你想怎么样，但是我认为这个是我们的女性特质，对不对？你们知道吗？就是在女性进步的女性的这个文化啊，就是关于这种女性的越来越开放的这种文化的过程当中，你想以前你们就是大家是所谓男性附属的时候，你是不是脚趾头都不能露啊？对不对？你是不是要把自己包裹的严严实实的？但是后来随着我们时间的发展，随着历史进程的发展，那么女性是不是才逐渐的开始可以去露出我们的腿，露出我们的胳膊，对吧？我不是说一定要露或者不露的问题，这个不重要，重要的是我们作为一个女性，我就是有享受美的权利的。我任何时候走在这个大街上面，走在这个世界上面的任何一个位置，我就是有让大家欣赏我的权利的，对不对？你说这个世界上那么多的非常的有才华的设计师，他们设计出来了那么多美丽的衣服，为什么男的他们每天虽然穿高跟鞋不是男人是不能穿高跟鞋的，穿高跟鞋他笑死人，对吧？为什么男的绝大部分他只能穿 T 恤衬衣，对吧？他们就不好穿那么很修身很花里胡哨的衣服，这个是女性特权呐，对吧？这个是我们女性特质非常重要的一种彰显形式啊，对不对？所以如果是我就宣扬这种观点，我就鼓励大家你想穿什么穿什么。只是说现在我们还处在一个男某权的这个社会当中，对不对？所以说我们还需要有的时候靠刻意迎合去拿到我们想要的东西，但是这是一个过程。如果说有一天我们真正能做到5-5平分，对吧？男性在这个世界上面他们能拿到多少话语权的位置，女性在这个世界上她也拿到多少话语权的位置的时候，我们不需要去追寻所谓的男性形象，然后来彰显我自己的专业度。我想干嘛我就干嘛，我要穿裙子我就穿裙子，我要穿短的我就穿短的，我要穿高跟鞋我就穿高跟鞋，当然穿平底鞋也可以，对吧？就是这样的，这个就是我的想法。
啊，说多了，来再连一个，说多了。所以啊，我们现在是阶段性的隐忍，对吧？阶段性的假性迎合啊，但是这个过程会过去的，你们一定要相信，那一天会来的。Hello， 你好，你好，喂，哎，你说啊，你好，曲曲，我是你那个金贵的学员，然后我很喜欢你，然后我说一下我的基本情况，就是呢，我现在是20岁，然后呢是那个新一线城市在读大3，然后外贸7分吧，然后之前当过那个平面模特，就相当于是小康家庭的独女吧。然后呢，男方的基本盘是在1线城市认识的2代，然后是98年的美国的名校毕业，然后家里的资产大概是5000个。你太吵了耶，小姐，你能不能找个安静的地方连啊？我换个地方，我等一下。你这太吵了，你这回声太大了。这里可以吗？可以，好，再来，我重新给你计时啊，说，好。然后现在呢，我的基本盘就是我现在是20岁，然后是新一线城市的一本读大3，然后外贸是7分左右嘛。然后之前当过平面模特，然后基本上就是小康家庭的独生女。然后男方呢是我在超1线城市认识的一个2代，然后是98年的，他是美国名校毕业，然后家里资产大概是5000个左右。然后我们在一起1年，他付出了大概是30个左右。然后他是属于有点妈宝那种，就是我们两个吵架什么事情他都会跟他妈妈讲。然后去年跨年的时候就是发生了一个事情，就是我找他要礼物嘛，然后我说这是我们在一起第一个新年呐，然后我说要不要转我一个1万块钱的红包，因为他是才给我买了一个卡地亚的戒指，然后他就生气了，说我是因为钱跟他在一起的，然后我们俩就吵架，然后他就跟他周围所有的人就说这件事情，然后他爸就直接把我拉黑了。然后这9个月呢，他就可能就在家里调和关系嘛，然后我也经常去他家里吃饭，关系就稍微好一些。然后他在那个超1线城市就是相当于靠家里的关系，然后找了一个月薪3000的工作，然后家里会补贴5000，然后他每个月就给我了，就因为吵架才给我的。然后呢他就是一直跟我哭穷，但他其实之前炒币赚过很多钱，然后现在他就是说很喜欢我，然后陪我回到了我现在的城市读书，然后他就以他才找的工作为由就不给我生活费了，而且因为他这个工作是那种销售性质的嘛，然后他就把他基本上所有工作压力都转接到我这里，就说让我去给他拉业务怎么样。我说我一个学生怎么给你拉业务呀？然后他就还跟我生气发脾气，这些我就受不了了。然后我就觉得你现在又不给我生活费，还要让我来伺候你，而且他是那种脾气挺大的，然后我们就吵架，我就搬回学校了。然后我现在的2个问题就是我们2个之间就一直想进围城嘛，但是我觉得他现在都每个月不给我米了，我还应该跟他长则吗？还是要不要早一点分手？然后第2个就是我在超1线城市还有一些认识一些大佬嘛，然后但是都是因为跟这个男嘉宾谈恋爱都无视过拒绝过，然后要怎么重新建立联系呢？你多大？他多大？我是20，他是25。你20，他25，你们结黄昏呐？你现在心里每天脑子里边都是那个米的符号，你结个鬼的婚，这个男生他也满足不了你现在这样的诉求。对，我觉得你该怎么跟大佬联系，怎么跟大佬联系，好不好？直接开始联系就行了。最近在干嘛呀？有空一起吃饭，群发，下播以后就群发。好，就这样。然后慢慢减吧，好不好？你很清晰，你这个姑娘吧，就是脑子里想的都是米。这男的他现在自己是个2代，一个月赚几 K，自己也一点都不成熟，你们2个人根本就走不到最后，好吧？
那我现在应该是慢慢跟他要分掉吗？你先联系着吧，你先各种联系着吧，好不好？等到有一天真的要分的时候，你自然而然也就分了。好吧，那我就没有什么问题了。好，就这样啊，谢谢，拜拜。拜拜。25岁的男，你看他多么不成熟，太不成熟了。你们20岁找个什么25岁的男孩子，就想着结了婚以后怎么办呢？还不是他爸妈来卡你们的这个叫什么钱，对吧？你们能有几个米花？这个衣服啥牌子的忘了，蛮长的一个名字。你们今天问了一晚上，我帮你们看一眼好不好？我本来实在是觉得不想，因为太长了，叫什么什么我的什么玩意儿掰成，好多人问呐，一直问，我看看啊，好吧，我看一下，宠粉看一下。我看看啊，我找一下啊，叫 Wardrobes 拜晨，真的很复杂的一个名字呢。WA， 你们打一下好不好？对，你们自己记一下 WARDROBES 啊，搜一下，好吧？好啦，再别问了啊，我真的太难为我了，真的是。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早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EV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哎呀，你们不要再打了，你们打了他都不给我钱，你们打那么多。他又不给我费用。Hello， 你好。喂，曲曲可以听见吗？可以，你说。喂，曲曲可以。可以。我说一下我个人的基本情况。好，我31岁，然后在基金行业，年入20到30个 W。然后港澳留学研究的学历，目前在2线城市工作生活，外貌6分，家庭非常一般，不能给自己支撑。目前在4、5线城市的老家有一套房子，2线城市有房没房有车，跟现在男方恋爱差不多2年，是同事同龄人。他目前在我们所在的2线城市是本地人，年收入跟我差不多，本科学历，家里父母是体制内的小苹果，他自己名下有一套家里帮买的房子和一套商铺，每年在我身上花3、4。你有戴耳机吗？我没有戴耳机，有点不清楚啊。你拿在一个距离不要动，然后大点声音说。现在会好一点吗？你说你不要动啊。然后他每年在我身上花的钱，就单独给我花的话是3到4个左右，然后共同花费所有都是他出。我觉得在我身上的花的不多，然后相处的时候也很愉快，情绪价值会互相提高。而我们目前是在谈婚论嫁的阶段。我的诉求是，如果领婚的话，他对方的房子可以加我名字，那我就可以跟他扯证。那我的问题是这个诉求怎么开口？如果对方不愿意的话，那他这样的价值的和我的条件，我需要重新找吗？你们是属于其实领证，你们是属于门当户对对吧？不门当户对，就是他家里父母是退休的小苹果。差距有多大？因为你声音实在太断断续续了。差距还蛮大的。是你有钱吗？但他没有，是他有钱。他有钱的那是什么关系呢？那你找人家本来就是属于有一点点高攀的性质咯。对。那你就不要提那么多要求呀，你就你可以跟他说，你就说我们结婚，你让你爸妈去做这个事儿，知道吧？就是
双方父母见面的时候，让爸妈去做这个事儿，他去见你爸妈的时候，让你爸妈去提这个要求。明白。我之前也考虑过这个问题。对呀，就这样就行了。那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彩礼问题。对啊，该怎么提怎么提。你们这边一般习俗是什么样子的？你们一般习俗是什么样的？习俗一般是10以内。那你怎么想呢？我也是想说要10个，其实对于他们家庭来说不太多。OK 啊，那就这样说，就房子加名，然后彩礼8.8万，好啦。他是想说他房子装修和婚礼的钱都他们家出，然后我的意思是，他的意思是能不能少给一点这样子。8.8万还多啊？对呀。那房子加名，那不是这别想了呢。这么说的话，还要少给，这还要压缩，那你还想房子加名？之前有聊过一些咯，他说也可以让你爸妈提一下，让你爸妈提一下，好不好？让爸妈提一下。对，都让你爸妈来提，让他们唱黑脸，你就别管了。好的。那我的条件是走正常婚恋，匹配这个男生结婚。这 OK 吗？你自己都知道你高攀人家，你还有啥不 OK 的呀？但他实际投入在我身上的不多。哎，你们就走普通婚恋，本身各自收入又不是说特别高的那种，你要他投入多少嘛？明白。不要在我们的直播间里面看大佬的故事，看脑子看傻了啊！还有个问题，就是我想问一下，就是如果刚认识的时候他很急着推进关系的话，那这种情况女生要跟着节奏走吗？往哪儿推？你们俩在一起多久了？婚恋。我说的不是我这个，就是想问一下，如果就是认识就交往没多久就往婚恋情况推的话，需要跟着他的节奏走吗？可以啊，但是你在这个当中可以提出条件呢，比如说他说我们两个人结婚，你说好呀，你说那你给我一个定情信物，我就相信你是认真的，我就带你去见父母，对不对？这不就提出门槛就好了嘛？他能达到这个门槛，你就往下推啊。我跟你们讲，永远秉持着什么？他提出一个要求，那么我就可以提出一个相应的要求，明白吗？明白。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谈判策略。那我想问的是，我刚才提到的彩礼和房子加名字的问题，都由我父母提出来，是不是？对的。就我不需要跟他提前说了，是吧？不需要，你就是说先见父母嘛，见的时候，然后让你跟你爸妈先通气哦。明白。那我想问，这种情况下的他这种人要怎么引导他更多的投入到我身上？他年收入多少呀？有啥好更多投入的呀？你们这都普通婚恋关系，就是跟他说8.8，然后再加房子加名，然后婚后要把那个收入上交。他的意思有谈过，他不会上交，那就没办法了，那你只能以后再想别的办法了，比如在生孩子之前再来想办法。明白。好吧。好的。还有问题吗？就平时的话，我觉得他也有点抠抠搜搜的，这种正常吗？可以走下去吗？小姐呀，你也不是什么特殊群体，好不好？正常人别琢磨那么多，行不行？明白。那我就放心跟他走婚恋就好。对，没毛病就往下走。没毛病。好吧。好，谢谢。好，就这样，拜拜。我都蛮害怕呀，你们知道吧？也不怪有些男的骂我，真的有的时候我都跟那些男的都共情了。我们直播间吧，本来呢，它是一个专门就是跟你们聊你们这些什么大佬的女人的后花园的直播间。然后呢，由于我们这个直播间吧，实在是给出来的方案太过于牛逼，更犀利了，导致越来越多的不吻合这个群体的受众，它也涌现了。然后呢，你们来连了麦以后，我也只能去跟你们去解答问题，是不是？然后就让很多不属于我们这个受众的男性群体，然后就很愤怒，
老是觉得我在教你们干嘛？其实我真的没有，我们是根据客户的情况量体裁衣的，对吧？本来呢，就是这个世界上有很大一部分受众，他们是不介意年龄的差距，不介意婚史，什么都不介意，不介意身高，不介意体重，他唯一想要的，对吧？就是这个。而且呢，它有机会，有平台，有一定的基础盘，对吧？我们是这部分人，对于我们来说，那叫绝对的专业对口。然后呢，可能我体现的有点过于有智慧了，然后搞的就是大家很多人都觉得，哎呀，我们是不是也要这么搞？不是这个样子的，明白吗？人家那个，要不然那男的比他大20岁，是不是？要不然那男的啊多偶，要不然那有婚史有娃。要不然就那男的身家几10个亿，你们不要跟人家进行就是类比，行吧？就是自己看自己的情况，自己看自己的基本盘啊，然后再去思考这个问题，行不行？我太晕了，来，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啊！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以后回复你们。来下一个，我这里就是大佬后花园，真的，大的小的都在我这儿，1、2、3、4、5、6、7、8、9、10都在。我们又卖毛又卖盾Hello， 你好，你好，你好，真的，我今天好开心，你知道为什么吗？你们有没有发现，我今天直播一次都没被封我已经好长时间没有播的这么顺利过了，我好开心啊！感恩爸爸，感恩爸爸。真的，今天你们一次都没有跑堂，你们没有发现吗？这都4个小时都快结束了。Hello， 你好，你好 ，Hello， 哎，你好，你说。啊，你好，太好了。您稍等一下，我突然连到了，然后我看一下我写的小作文，然后我赶紧给你。好，你不要退出啊，退出我听不到哦。好的，Hello， 好，你说。是这样子的，我就是刚分手，然后断联大概半个月的时间，所以想问一下曲曲怎么办？然后我说一下两边的情况。男嘉宾呢，他是上海人，美国的本硕，体制内的家庭，在上海有房有车，目前年薪的话大概是300多个。然后我自己是武汉人，然后 Top 4的大学硕士毕业，现在在高校做行政老师，1年大概只有20个。做一个博主稍微补贴一点，但是粉丝不多。家里是体制内的老师，在上海有300万的房子。然后我们是在 App 上认识的，大概认识1个多月，正式交往1个多月。然后男嘉宾他是曲曲你的粉丝，我们在交往中途的时候。还特地给我看过你的视频，然后还跟我一起聊过你，他觉得你很有智慧，对于人性的本质理解都很对，所以他也是很认可男生是要有付出的，所以在交往告白都是非常正确的操作，先有仪式感送定情信物，但是他只是不知道我其实也是你的粉丝，但是我没有学的特别好，金棍都没进。他这2年。水货粉丝，我进了，但是，对我就是有点水货。然后呢，这2年他回国之后，其实非常频繁的在相亲。他现在不要违规，不要违规啊！对对碰，不要违规，不好意思，非常频繁的在对碰，然后但是也没有找到，也遇到过非常多的那个就是不太好的女生，也有跟人撕过。然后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他都把他的什么。身份证什么房产证的拿给我看，就感觉结婚就是进卫生还是蛮着急的。跟我交往的1个月里面，
物质和情绪价值都非常的到位，差不多花了有8个 W 差不多。然后家里的密码、手机的密码我也都知道，然后 App 也直接注销掉了。也特别捧着我，我就一方面有点飘，然后一方面也很慌，我就觉得很奇怪，他为什么条件这么好，又付出又想这个进围城，为什么一直都没有找到？我就有几次作闹，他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反应，但是有一次我大半天没有回他的信息，他就炸了，就一顿把我数落，非常的难听。就大概意思就是他赚那么多，对我这么付出，我有什么资格在这里作？然后要告诉我这段关系谁才是大哥哥，然后我有点吓到，但是确实他的指责是没有失真的，我就道歉了。后面他貌似和好了，但是就是对我很冷淡。然后中间也说了，我问他是不是想要跟我分开，他也说了一堆，大概是我遇到他这种条件的，应该想着怎么去带球啊什么的之类的。然后大概隔了2天就七夕了，他也不太想跟我过，然后问我，但是当天又问我要什么礼物，我就发了个照片，大概3-4万的一个手链吧，然后他就没说什么，他就说，我说他想要什么，他就说让我给他转15000还是什么的，就是借题发挥，然后我的情绪就很炸裂，我们就又吵架了，我就提了这个分开，他就继续数落我，还是说了非常难听的话，然后就是大概隔了2天，我就说让他把他家里东西寄给我，他说好，但是到现在也没有寄，隔了2天又给我发了一个什么相亲就是对对碰攻略的这个链接，又阐述了一下我的弱势，什么1、2、3，比如说第一点就是我的家庭朋友资源不在上海，然后还有什么现金流的管理能力不行，然后就是什么我大小姐脾气什么之类的，然后我就气了，就把他数落了一顿，然后他讽刺我几句就没有再联系我了。所以你的问题 ，Hello， 就是现在大概断联了大概大半个月的时间，他中间还就是他频繁的在发他的这个圈，然后都是一些吐槽或者是什么的，就是跟我没什么关系，但是都是一些负能量吧，然后还点赞了我的朋友圈，然后我就不知道现在到底是怎么样。你想干嘛？你的目标？就是我一方面会有一点点想挽回，因为我觉得他是一个还不错的这个男生，但是他讲的非常的难听，我就有点不太尊重我，我就很担心就是后面会怎么办。他是一个皇帝多偶男的前身状态啊，就是说这个男生他是一个在成长中的皇帝多偶男，他现在的这个状态展现出来的是什么呢？是他一方面呢，他想要未来去实现他的这种皇帝多偶的属性，就是他所持有的每一个对象，那么都对他要保持绝对的忠诚，他的付出意愿是 OK 的，但是你们必须是受他管控的。但由于呢，他现在的经济实力还没有到达那一步，因为他现在是年入300嘛，说白了，他还没有到达完全可以让他实现这种皇帝多偶的这个经济实力里边，所以他是在一个成长状态当中的一个皇帝多偶男。那么他给你展现出来的所有的东西呢，其实是很简单，就是说，如果你要让我这样去付出 ，OK 的，我完全 OK， 但是前提是你必须要绝对的服从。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一定会涉及到我对你的打压，我对你的这种想要去控制的这种欲望管理，因为这个就是它的本质的属性。对，然后但是我跟他在交往的1个半月的时间里，他表现得非常的专一，然后我跟你说了，所以我才说他是前身呐。因为他的经济实力没有到达他心目当中理想的那个高度。我在金贵关系里面其实讲过了的，就是多偶男他们在前期时他是潜伏状态的，因为他内心当中认为我要实现我的这种多偶属性，必须是我要达到某一个社会高度，我才会完全的能够实现这个社会属性。因为在他们内心当中，他们认为在男女关系里，男生就是应该做足额的经济付出的，但是他的经济条件目前受限了，
没有办法让他去很好的实现他这种绝对的大哥啊，绝对的让大家都扑他，都听从于他，都服从于他这个感觉。所以呢，他们会呈现出短暂的这种单偶状态。明白。他的一个一个的搞定嘛，然后让最后大家才能慢慢的形成这个多偶状态嘛。是的。然后对了，我补充一下，我今年已经29了，所以我是这么觉得的。你的年收入是多少？学校里面年收入不高，也就20个。你自己本身呢年收入不高，你没有到达那种说要去拽着或者那个什么的地步。我觉得对这个男生呢，你可以稍微的捧着一点，哄着一点，主动一点。因为总的来讲呢，这个男生他只是一个非常情绪化的人。他为什么会有这种情绪化？是因为他目前的经济实力没有达到他的理想状态。他的经济如果达到他的理想状态，他不会用这种情绪化的方式了，他只会用经济制裁的方式。对，因为他在第一次爆炸的时候，立刻就把那个什么亲密付给我停掉了。就是这样的，对，我们明白吧？因为皇帝男他们制裁女生的方式就是叫经济制裁，他如果用情绪制裁，是因为他的经济还没有到达他想要的那个地步。是这样子的，所以说，如果反正你看明白这件事儿，我跟你讲，这种男生你能够走婚恋的话，只有一种情况，就是你真的是完完全全已经理解了他黄多偶的事实，并且提前接受了，然后不停的给他提供情绪价值的过程当中，然后慢慢的去接纳了，说我觉得我能明白你，那么未来我也不会对你有太多的管控，只要你的付出到位，我方方面面我都 OK。那这种情况下，他才有可能把你真的纳入到所谓的结婚的这个考量里边。明白。所以你有兴趣，你可以主动一点啊。你说这么长时间啦，你气消了没有呀？你可以这样子一点，因为他们就是很大男子主义的，这个就是本质啊。看你想不想了，明白吗？如果你想，你可以这样去做；如果你不想，那就算了。主要是我跟他在交往的过程中，他甚至有一点甜我这种感觉，我都说了嘛，这个都是假象，明白吗？明白，这个都是假象。好，其实这么一说，我感觉好像也是。然后评论区还在说他可能也在看，我的天哪！哎呀，我跟你说，就是说男生是这样子的，他甜与不甜呢，这个东西你们不要太关注，明白吗？这个东西它一定叫做策略，或者是一种习惯，因为任何一个人他都是想要享受这个爱情的泡泡的。他很多时候在甜你的过程当中，并不是在给你提供情绪价值，是因为他在这样的过程当中，他才能感受到爱情的感觉。明白。哎呦，你快去再把我们的课好好看几遍，好不好？好的，好的，谢谢继续，谢谢。拜拜。我跟你们说啊，很多人是这样的，就是他好像很甜你，很黏你，你爱不爱我？你到底爱不爱我？你想不想我？你在干嘛呀？你为什么不理我？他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并不是因为他真的很害怕失去，明白吗？很多时候内心非常强大的人，他也会这样，因为他在这个过程当中，他看你的那种反应，他会觉得自己在感受爱情的泡泡，这个是他的消费体验，明白吗？所以很多人容易在这个过程当中迷失。为什么我们反复的去强调实质高低位，对吧？和假象高低位的问题，对不对？实质高低位其实就是谁在这段关系当中掌握着绝对的物质经济权，那么谁就是实质高位。但是有的时候你会因为对方给的情绪价值，嘴巴上的甜言蜜语，然后他对你的陪伴，他对你的妥协，让你以为对方离不开你，然后这个明明没有掌握经济价值的这一方会以为自己站到了高位，这个叫做假象高位。如果你们一直站在假象高位上，不能理解这个关系的实质高低位，你就会动作变形，因为你分不清谁是老板，对吗？老板是可以哄着你的，但是老板哄着你不代表你是老板，对吧？所以这个观念你们一定要搞清楚啊。我们最后再连一个吧，来，快点，我再连一个，我再连一个，我脑子就彻底晕掉了。
Hello， 蛐蛐，你好。喂，你好。哎，你说。我想咨询的是普通观念这方面的。我先说一下我的基本盘，我现在是29岁，然后呢，我年入是10几个 W 左右，但是呢，我自身有负债30个 W。然后，但是这个对方是不知道的。我是在私企工作的，是有一点点的光环的工作岗位，但是我的原生家庭比较普通，就是他就能自己自生自灭，但是对我是没有帮助的那一种。长相来说是6到7分左右，而男方这方面呢，他是一个从贫穷家庭里面白手起家的一个生意男，他刚刚扯了快乐证，然后呢还有一个女儿，但是不在他身边。他外貌是5分左右了，但是他年入是300个 W 左右，300，而且300个 W，年入，然后呢是35岁，刚刚换了房跟车，都是价格比较高的，但是他在供，所以他每个月供要5个 W 左右了，5到6个 W 左右，然后他还要给出抚养费等等这一些。然后我们两个是在他起诉要拿快乐证之后才认识的，然后我们在一起，然后谈了有2年，然后呢他一共转了10个 W 左右给我这样子，然后我们俩一起消费的话是大概30到40个 W 左右了。他在10点半之后的需求其实也比较旺盛，然后呢，他现在是公司转型的时候，所以他投入比较大，公司业务最近也出了比较大的问题，所以他压力也比较大。而且我们在这一起的这2年内，他在我面前情绪起伏也比较高，就是经常突然之间就 emo 了那种。然后是前几个月我是检测出身体有点问题，会影响我以后带球，然后我就去做手术了，他也知道了，然后他说我身体出了问题的时候他压力比较大，然后之后聊天的时候我问过他进围城的事儿，然后他就说你想进围城吗？然后我说是的，然后他就说你让我缓一下吧，然后之后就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就对我吐苦水嘛，然后就我们也出了点争执，他就争执的期间他就说我让他压力很大，跟我在一起之后他压力很大，每个月都要给我1个 W， 然后说我住院的时候也没有叫家属过来，我就说因为家里面身体不好，我也不想让他们知道，然后他说以后跟我在一起的话他的压力肯定会更大，然后他说跟我在一起2年了，他也不是不负责任的人，然后现在天天跟我说他生意出了很多问题，说暂时来说都不可以给米给我用了，而且也不知道我的米用去哪里了。我之前被他说烦了，也不能告诉他我欠了债，然后呢就转了一点我自己剩下的那些米给他，他也收了，也不多。你转了多少？也就几 K， 我现在最后的几 K 我全部转给他，有毛病啊，大姐。好，你接着说。哎，我的妈呀！接着说。然后他一直都跟我说2个人一起带着我一起做一点事业，但是我没有确实的答应的行动，因为第一他做事儿的话呢，就是他很反复的一个人，所以我会比较担心我现在这个工作我自己辞了之后，我收入来源会有问题，因为我现在是在欠债一个状态。但是我现在主要是我是想推进围城，然后实际上他现在这个状态我是不知道怎么推进了。他不会给你进围城的。你这个想法不要想了。你多大？29。我建议你赶紧出去对碰吧。如果你想要进围城的话，我建议你赶紧出去对碰吧。这个男的不会给你进围城的。他很清晰的，就是说他现在其实说白了，这个男的没有你想的收入那么高。100%，他绝对没有你想的收入那么高，他不可能达到1年有300个 W 的收入，不可能。就是你给他转几 K， 他还能收的这个动作，就已经看明白了一切，懂吗？所以说你不用去，首先他的收入就是有问题的，
那么他跟你在一起呢，我不知道啊，也许你展现了一些光环或者怎么样，让他以为你也是一个价值比较高的女生，但实际上在跟你相处的过程当中，他发现你的价值是跟他的预期完全不相符的。他本来就觉得自己平常的这个各种贷款呢或者什么的压力就挺大的，他并不想找一个要去依附他给予很多金钱的这种女生。你要是不想结婚呢，你就找一个爹爹或找个什么，先把你的债给平掉，不要找这种人。如果想结婚，你就去对对碰，找一个真的想结婚的人。那其实因为他年头的时候他自己身体出了点问题，然后呢他那段时间每天都说让我跟他一起生个儿子，然后尽快结婚这样子。但是那时候我跟你说，如果你跟他带球，他是不会跟你结婚的。这个男生非常清晰啊，非常清晰，他并不会因为你跟他带球而跟你结婚，听懂了吗？我跟你说啊，就是很简单，有些东西啊，你们就是被太多的边缘化信息所干扰了。本身他对于你的付出其实是很低的，但是他强化了，去给这种付出上了非常非常大的滤镜。他给你一个月付出个什么1个 W 什么的，这种付出多吗？其实一点都不多。如果说他真的有1年300个 W 的收入，他绝对不会认为一个月1个 W 算个事儿，这都不算个事儿，明白吗？有些东西你要看本质，他去渲染了他的这种付出的大小，实际上他付出压根就没那么多啊，说的好像自己付出很多一样，说的好像你有多么强的物欲一样，其实他没有的。然后包括什么你给他转个什么几 K 他还能收，就这种动作本身就是体现了这个人他本身的一重底色，他没有那么强的经济实力，这个是核心的核心，重点的重点。想不想结婚，把不把你当做结婚对象，一定跟这个东西是强挂钩的，懂吗？他没有那么强的经济实力，而且他对于物质是很在乎的，他对于物质没有那么在乎，他那个几 K 他都不会收。那么也就是说明你一定不在他的择偶框架之内，你不在他的择偶的价值框架之内。因为他是那种每天都说我要挣更多的钱，我要站得更高的那种人。那是啊，那他要找一个能帮得上他的女的呀，你不行啊。他之前是想要找我撤出来我现在这里，然后跟他一起做一些新的东西，就是其实跟我现在走行业有点关系。然后呢想要我撤出来帮他，然后我一直都没有确实的答应，也没有说有确实的行动。我是跟其他的朋友在考量这件事情，但是我没有说要跟他一起考量，他也知道我跟别人在合作。然后他今天早上他就跟我说有人介绍了跟我类似的岗位，类似的身份光环呢差不多的人，那个人说想要撤出来，想要跟他一起合作，也是个女生，跟我差不多。今天早上就跟我说了这事儿。你跟他说呀，你说合作可以呀，我们俩结婚，对不对？一竿子插到底。我们讲推极这个概念，对吧？凡事放到极端状态下面去理解，你就能看透本质。你想跟我合作可以呀，我不会无缘无故的去跟一个男人去做事业。你说如果你真诚的向我发起邀约，那么我也真诚的向你发起邀约，我们俩能不能结婚？领证，作为一个真正的利益共同体，然后再去面对未来所有的风险、困难、收益。谈了2年了，该了解的也都了解了，该明白的也都明白了，对吧？他平常也会带我去见他一些进入他行业的一些，就带他进入他行业的一些朋友。你想表达什么？
你想表达什么？因为我之前是觉得他其实是有想要认真的介绍我。男人谈恋爱他可以让全世界知道，包括他父母，说不定都见了他100个对象了，好不好？这不是重点 OK， 我们看问题就看自己的诉求，我的诉求能不能达成，不能达成就让他赶紧撤啊。最后一个小问题，关于我自己的，就是我想要解决我的经济问题，但是我不知道我要不要辞职出来想要其他的事业快点挣多的钱，把我自己的债给还完。有机会当然可以，好吧？OK， 好， OK， 就这样，谢谢，拜拜，拜拜。不要害怕提要求，我告诉你们，这个世界上就是要敢于提要求的人，你才能掌握主动权，明白吗？我能进能退，能屈能伸，我提要求归提要求，不一定说我要翻脸嘛，对吧？任何时候、任何场景、任何场合，无论是在事业当中还是在男女关系当中都是一样的，开口很重要。开口不是掉价，开口意味着你的底气、你的自信、你的自我框架，懂吗？我想要什么，你能给我什么？我要的东西能不能从你这里得到？你给我的承诺能不能兑现？这些东西其实很多时候代表的是你的权威感，不是什么东西都他说了算，他提，然后我可以答应不答应，这个代表我有主动性吗？不是的，你这个你1毛钱的主动性都没有，对不对？我们一定要敢开口，懂开口，知道吧？这样的人才是在这个社会上面能够掌握主动权的人。我告诉你们，我认识的所有的那些大佬，他们都非常敢于提要求，非常敢于开口。首先我们是要模仿大佬的行为模式，我们才有可能成为大佬，对不对？而不是一直把自己放在那个弱势的位置上面，然后试图什么东西都让别人说，别人提，别人带进度，别人带节奏，然后我们只用选择接受与不接受，这个不是主动权，这个其实是你没有主动权的一种表示，好吗？大家没有关注的宝宝左上点关注，没有加粉丝牌的加个粉丝牌，加了粉丝牌会收到我们直播提醒。我们每周直播3场，周2、周6早上10点到下午2点，周4晚上6点到晚上10点。要学习我们金贵的关系，进金贵的社群，找我们1v1或者是预约连麦，或者是要提高哼哈10点半功能的宝宝们，左上角头像点开到我们首页粉丝群。找不到粉丝群的，后台私我们下播有回复你们。我给大家讲一下我们的连麦流程。我们的连麦是你们一定要到粉丝群里面链接到我们的小助理，然后你们把自己的连麦的稿子发给小助理，小助理审核通过之后，然后会通知你哪一场几点钟过来送礼物，然后是让你们送800 RMB 的礼物来排队连麦的啊，不要无谓的排队啊，这个是关于连麦。然后呢，关于我们这个1v1，我们是有我是自己亲自孵化导师啊，亲自孵化导师，这个呢是市面上其他的人是不会做的，他们基本上呢一般都是外部的去合作，但是我们全部是自己孵化的。在我们这里的导师全部是在雌竞赛道上面拿到过巨大结果的，并且是通过我们的理论或者是我们的服务拿到过巨大结果的。要不然呢就是这个方面的结果，要不然呢就是跨越阶级的婚恋关系的结果。总而言之呢，是一定拿到巨大结果的才会给大家来做这种1v1的服务。然后关于我们的这个哼哈的10点半的这个是线下，不是线上啊。我们线上也有一个40分钟的语音通话的这个项目，可以帮你们解决一部分的问题，但是我们主要的是线下的这个哼哈10点半的功能改造，好不好？大家有兴趣的宝宝们都可以去我们的那个圈圈里边跟小助理去链接，然后问一问相关的一些项目，好不好？今天就这样啦，拜拜拜拜拜拜，周6早上10点见，拜拜拜拜。